给我丢出去！这里不欢迎他。不欢迎他，难道欢迎你们吗？别以为你们爸妈出了车祸人没了，钱可以不还。你就一句实话问题。你顶着我的名头在外面招摇撞骗了多久？这位就是周行上学时的男朋友，叫做韩飞，也就是孩子的亲生父亲。获得新锐设计师奖的是骆云威，恭喜！齐轩，5年了，现在我终于拿到了奖，进了 LK， 等攒够了钱就能去国外找你了。下面有请颁奖嘉宾，齐氏集团总裁齐轩。I don't believe in no devil, 'cause I done raised this hell. 齐轩，你什么时候回国的？怎么，之前被你甩的穷小子前男友当了总裁，接受不了了？不是的，全国创意之星设计大赛参赛者皆是业内精英，你一个初出茅庐、没有名气的新人也能参加？设计大赛并不限制参赛资，只要能力强。能力强？什么能力？走后门的本事吗？还是说又傍上了你个有钱人？还是大赛的主办方？先颁奖好吗？有什么事儿回头再说。我拒绝为骆云威颁奖。你看看这海秀，我太可怜了呀！又走水又加刀的，这真是。齐轩，齐轩，你听我解释，我还想要出国去找你呢。找我？找我干什么？难道你想把5年前的事儿再让我回忆一次吗？骆云威，他是谁？既然你已经看到了，那就没什么好说的，分手吧。薇薇，别闹！你还看不明白吗？你身无分文，毫无前途，根本给不了我想要的未来。我已经拿到了交换生的名额，你等我。我能等你多久？3年、10年，还是20年？我等不起，也不想。我跟他在一起，马上就能嫁入豪门，成为豪门太太。我们好聚好散。爱你是孤单的心事，多希望你对我5年前你嫌弃我一无所有，5年后的今天又回来找我，怎么，你那个富二代男朋友把你甩了？现在看前男友发达了，又想吃回头草了？我没有。我就回来看看之前为了钱抛弃我的女人，现在过得怎么样？目前来看，也不过如此。哎呀，老同学呀，当初你为了钱抛弃男朋友的时候，肯定没有想过人家现在成为总裁了吧？人家讨厌你都不愿意颁奖，你何必纠缠呢？哎，别走啊！我可是记得当初你在学校追启轩的时候有多甜，怎么想故技重施啊？魏宇，当初你想追齐轩没有追上，怎么现在你是追上了？所以你有什么资格多管闲事？你嚣张什么？你和启轩现在身份天差地别，早就已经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了。你当初既然为了钱抛弃他，就该知道启轩恨透了，识相的太远点。是啊，我早已不是5年前还没破产的富家千金，如今的我和齐轩天差地别。当初就算是另有苦衷，可我和他终究还是无法在一起。骆小姐，人无完人，
以你的设计才能，肯定能进 LK 集团。别因为外界的声音而动摇了自己的初心。对，我一开始的目标不就是拿奖，进 LK 赚钱还债，然后找启轩复合吗？现在奖已经拿到了，也许 LK 的录取通知书已经在路上了，剩下的债也很快就会还完。最重要的是，启轩也已经回国了，我一定可以克服困难，重新追回他。喂，许少。对，你在我这定制的项链已经做好了，现在送到星月餐厅吗？好，我马上给你送过去。这个就是让你魂牵梦绕、不惜回国的前女友啊！你还别说，长得是不错，但是说实在的，她能为了钱抛弃你，就说明她不是什么好东西。再说了，有那么多优秀的女人追你，干嘛对她念念不忘？你想多了，我早就对他死心了。走吧，不是说去吃饭吗？好，那就去星月餐厅吧。今天非要放你一次血。薇薇，哥，你怎么来了？我听说齐轩回来了，还在颁奖上难为你了。哥，你别担心，我没事的。你都被当众难为了，还没事呢？要不是因为新闻，我都不知道这件事儿。齐轩在哪儿？齐轩在哪儿？我去跟他解释5年前的误会。哎，哥，没必要。什么没必要？齐轩当时出国，本来你可以跟他一起，但是咱们家破产，奶奶又病重，你怕连累他，才找我演戏跟他分手。你不欠他什么，怎么能当众羞辱你呢？当初我们家的家庭情况相差太大，我怕齐轩会有压力，我就没跟他说我们的家庭情况。现在我们家都已经破产，你再去跟他说，他不会相信。要不是因为家里破产欠下债，导致你跟我们一块受苦，你们两个现在也该终成眷属。哥，都是一家人，不说两家话，你别担心，我跟他的事情我会自己跟他解释清楚的，你别管了。哎呀，我还得给客户送东西呢。陆小姐，这里，许少，请坐。这是您定制的项链。这是……那不是徐家的小少爷和你前女友？我听说徐家那位最近一直在相亲，难道他在和你前女友相亲？齐轩，怎么这么晚啊？我室友被逼相亲，我安慰他就来晚了。你说这世上怎么有相亲这么讨人厌的事情？这么生气啊？其实相亲也是宣传项目的一种方法。也是，不过反正我以后要是跟你分手了，我是不会去相亲的。谁要跟你分手？开玩笑的嘛，你生气啦？我们不会分手的，知道吗？我这辈子啊，就跟你一起纠缠一辈子。我没什么胃口，自己吃。我那位相亲对象告吹了，这东西留给我也没什么用了，送你了。许少，你出钱，我帮你设计首饰，这只是一场交易。这东西你还是留给其他的人处理吧，我还有事儿，就先走了。齐轩，你怎么在这？你喝酒了？喝醉了。我清醒的很。那你都因为你跟他在一起的时候，笑得可真开心。你就这么喜欢跟有钱人在一起吗？还是说你这么缺结婚对象？我没有。徐家才有几个钱？
你这么想找有钱人结婚，不如跟我结婚。我比他们都有钱。我最后问你一次，跟不跟我结婚？可是，你不是讨厌我吗？我是讨厌你，但是现在就到了该结婚的年纪，爸妈一直催，我又不想纯认识，又不想随便找一个人结婚，不如找一个熟悉的人结婚，互不干涉。原来是这个原因啊。算了，我愿意。我和喜欢了7年的人终于结婚了。给你我的副卡，以后有需要花钱的地方从这儿花。不用，我自己有钱。是吗？你前男友给你的钱还没花完吗？没有，其实当年……别跟我提当年，我不想知道当年你跟你前男友有多恩爱。给你就拿着，不然别人还以为我多亏待老婆呢。走吧，跟你去搬家。我们住一起啊？怎么？结婚了，不住一起吗？齐太太，我可不想新婚第1天就分居。我没想分居。走吧，我跟你收拾东西。你前男友够抠的呀，在一起这么长时间，就这么点东西。他平时是不是舍不得给你买东西啊？不是，我不用解释了，我不想听。我睡哪个房间？家里没有第2张床，你要想睡地上睡。我喜欢睡床，你不介意就行。齐璇，齐璇，怎么了？我被 LK 公司录取了，明天就去公司上班。不就是个工作吗？至于这么开心吗？你不知道 ，LK 可是所有设计师的梦想。我是得了新锐设计师奖 ，LK 公司才给我发了 offer， 离我的目标之一又完成了一步。是吗？上班才挣几个钱啊？再说了，我不是给你我的卡了吗？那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还是说你宁愿意花别人男人的钱，也不愿意花我的？不是那个意思，你别乱曲解。你刚才说完成了目标之一，那你还有什么目标？之前的目标除了入职 LK 和还债，还有和你复合，但现在已经和你结婚，我的目标就变成了让你重新爱上我。哎，算了算了，别说了，我也不想知道。这是一些可以转到你名下的资产，把这钱。酒店、齐全高尔夫球场，这些都太贵重了，我不能要。让你签就签，这些对于我来说不算什么，但是对于你，你名下什么都没有，这要是传出去啊，别人还以为我苛待自己的老婆呢。时间不早了，收拾收拾，早点睡吧。喂，2个小时内收购 LK 公司，顺便吩咐下去，我老婆明天去上班，不要让她受到任何委屈。我真的嫁给他了，不是在做梦。5年不见，成熟了，也更瘦了。我睡相不好，没有打扰到你吧？没有。你把衣服穿好。你还说我呢？你看你自己。
你今天不是要去新公司报道吗？你们公司不是9点半上班吗？现在已经9点了。什么？你怎么还在Hello， 我迟到了。过来，把早饭吃了。我上班要迟到了，我还是先不吃了吧。哎，拿着路上吃。那我先去上班了。齐轩，这么多年了，还是毛毛躁躁的。骆云威，你怎么会在这里？关你什么事？我可是来 LK 报道的，你来我们公司当然关我的事。是吗？我也是来报道的。哎，总监，这齐总刚把我们公司收购，就让我们来照顾今天上班的总裁夫人。那这两个是哪个事啊？这个肯定不是啊。那个颁奖的会啊，我看过。这个女人当时为了钱抛弃了我们齐总啊，然后齐总啊非常厌恶她，连奖都不给她颁啊，所以这个肯定不是我们总裁夫人，那就是另一个，对吧？走。哎呀，您就是总裁夫人吧？哎呀，实在不好意思，我们来晚了。我是总监徐伟，以后您有什么事儿尽管吩咐我就行。我叫张丽，那个和您一个部门的，您叫我小张就行了。什么总裁夫人？他们这是认错人了？啊，没事，以后大家都是同事了，叫我魏宇就好。不过我比较喜欢低调。我们懂。那我带您参观一下我们的公司。好，这边请。徐总监你好，我是今天来报道的，我叫骆云威。啊，行，知道。你自己去人事那边办理入职手续好。对。来，我们这边请。这请。几天没见，魏宇都结婚了。可我之前不是还听说他在追求齐轩吗？刚听徐伟的意思，这公司总裁变成齐轩了。齐轩什么时候结婚的？我怎么不知道？也不知道这徐伟从哪得的假消息。反正我假装一下，也没人知道。哼。罗云威，我口渴了，去给我倒杯水去，不要太凉，也不要太热。我跟你说话呢，你没听见是不是？就是啊，骆元威，总裁夫人跟你说话呢。你要喝水不会自己倒吗？这是我家公司，我为什么要自己倒水？你要是不想自己倒水，那你就渴着吧。骆元威，骆元威，你还是快去吧，不要惹他生气。夫人，怎么了呀？这是？现在的员工都怎么回事？我口渴了，想让骆元威给我倒杯水，他都不愿意去。骆元威，你这第一天上班态度就这么恶劣吗？我的工作内容是设计珠宝，不是给他倒水。你的工作内容由我来决定。去，给魏宇倒杯水去。我突然间又不想喝了，去给我倒掉。哎呀，不好意思啊，手没拿稳。怎么这么笨呢？也不知道工作上面有没有马虎。徐总监，今天晚上让他在这加班。喂，今天晚上工作必须完成，完成不了不准回家。别气了，今晚他就在这加班吧。堂堂 LK 公司怎么会有这么谄媚的员工？算了，正好熟悉一下工作。今天第一天跟大家认识，明天正好是周末，不如我请大家去齐勋高尔夫球场玩吧。哇，慧宇，你真心善，带我们去开眼界。齐勋高尔夫球场，这不是齐轩送我的球场吗？齐勋高尔夫球场，我只在电视上看过报道，没想到我自己也能去啊！
高尔夫球场第一次去，会不会被笑话？哎，你怕什么？有魏宇在呢，不会亏待你的。洛言薇，高尔夫球场你该不会不敢去吧？我有什么好不敢的？那我们明天见吧。一会儿把这东西帮我分一下。看你今天心情挺不错啊，吃什么好东西？这是我的喜糖。什么？我结婚了。结婚了？不是，这什么情况？你一个黄金单身汉，这才1天没见你就结婚了？到底是谁拿下的你啊？难道是洛元威？你不是特别恨他吗？恨到跟他结婚啊？就是因为恨他，才要把他锁在身边，让他知道当年抛弃我是多么错误的选择。你这毫无逻辑啊！明明就是爱人家爱的死去活来，为了人家从国外回来，现在这么迅速的把人家拿下绑在身边，难道你就真的不介意他当初为了钱离开你吗？都是过去式了，现在啊，谁也没有你有钱。我相信嫂子应该不会再抛弃你了。你下班了吗？我今天得加班了，明天休息。但同事们要去奇勋高尔夫球场聚会，你去不去啊？不去。哎呦，兄弟，你这是干嘛呀？你好不容易给人家骗到手的，你怎么总是口是心非呢？你这不是把他往外推吗？行，咱俩兄弟一场，我不想看你情无坎坷。我给你一个建议啊，这老婆呀，得哄。等哪天她伤心了，跟你提离婚，你哭都没地方哭去。喂，我老婆明天跟同事去聚会，帮我好好招待一下。另外，惊喜帮我准备好。看来你这真是被洛元威拿下了呀。妹妹，这负责人说了，今天总裁夫人要过来，你跟你同学炫耀完得赶紧走，千万别让总裁夫人撞见了。知道了，知道了，千万别让人家知道你是我哥，喊我总裁夫人，知道吗？哇，这就是所有富豪都求来的高尔夫球场吗？听说这个球场光有钱还不行，得是身价500亿，成为会员才能进来。没错，这高尔夫球场啊，就50个会员名额，没想到我有一天也能来。总裁夫人，这给您准备好了。这是你名下的产业啊？昨天没有来得及告诉大家，其实吧，我老公他本人比较低调，所以他不喜欢我在外面展示自己的产业。真羡慕你啊，我就没你这么好的命了。这高尔夫球场是您的？只是一个球场而已，我名下产业有很多的。其实这个球场也是最近才刚翻新，之前还有人偷溜进来，想来也只是一些没怎么见过世面的人开开眼罢了。这就是齐轩转到我名下的球场，什么时候成魏宇的了？洛元威，你应该没有来过这么高级的地方吧？魏宇，你为什么要撒谎？这明明不是你的高尔夫球场。不是我的，难道是你的？洛元威，难道你是嫉妒魏宇嫁给了齐总，想说这球场是你的？当初不是你嫌贫爱富抛弃了我们老板齐总，现在这里装什么主人呢？ LK 公司也是齐轩的。你才知道，魏宇前一天来我们公司，齐总就把我们公司收购了，就是为了让魏宇有一个良好的工作环境。这待遇你享受不来啊？就是啊，有些人还是别想着飞上枝头变凤凰了，也不看看你现在什么身份，配得上和我们齐总说话。要不是有些人啊嫌贫爱富，抛弃了齐总，说不定这高尔夫球场啊就是他的了。只能说有的人有眼无珠，天生没有富贵命，就是怪谁呢？好了，你们都别说了，我们是来玩的，不要闹得不开心。夫人，对不起，我来迟了，没有耽误你和同事们聚会吧？她才是总裁夫人啊！夫人，齐总给你准备了惊喜，马上就到，我先来迎接你。
骆元薇才是总裁夫人吗？哎，不是，您搞错了吧？这位是总裁夫人。就是啊，骆元薇怎么可能是总裁夫人？你看她穿成这样，像总裁夫人吗？对呀，她当年嫌贫爱富抛弃了齐总，齐总恨的都还来不及呢，她怎么可能是总裁夫人啊？我才是。你是什么事啊？我们都看新闻了，齐总拒绝给你颁奖。你要真是齐总老婆，齐总能这么对你吗？所以这个才是总裁夫人。哦，对不起，总裁夫人，我有眼无珠，认错了人。哎，到底是什么惊喜啊？快带我们去看看呗！对啊。既然大家都想要看，那你就带路吧。好，大家跟我来。冒充我身份，我倒是看看魏宇想干嘛。来，各位，看，哇，这么多礼物！LV 最新款，爱马仕的包包。天哪，齐总对魏宇也太好了吧！这样未经允许直接打开不好吧？没事儿，这不女人就在这儿呢嘛。是啊，大家随便看，就是一些包包而已。齐轩就喜欢没事给我买包。哎，这还有蛋糕呢，上面还写着字呢，看啥？骆元薇生日快乐。这怎么回事？怎么写的骆元薇的名字？难不成这个高尔夫球场的主人真是骆元薇啊？难道我们都搞错了？怎么会这样？难道骆元薇真的是总裁夫人？这怎么可能？你看看怎么回事？我给蛋糕店的名字明明是总裁夫人，夫人的名字都能搞错，这事怎么办呢？对不起，不会有下次。算了，他也不是故意的，别为难他了。还是夫人心善。魏宇，你装够了没？这蛋糕明明是给我准备的。骆元薇，你有完没完了？你们能聪明一点吗？如果是搞错名字的话，怎么会刚刚好写成我的名字？是啊，怎么偏偏写的骆元薇的名字？魏宇，到底骆元薇是总裁夫人，还是你是总裁夫人？当然是我啊！你说清楚，这名字到底怎么回事？对不起，夫人，最近球场翻新人手不够，之前就有人偷偷溜进来，这个女人肯定是之前溜进来更换了信息，所以导致我写错了名字。骆元薇，是你调换了信息是吧？你怎么能做这种事儿呢？骆元薇，你还要不要脸啊？那你们说说，我为什么要偷换这个信息？这对我有什么好处？这还用说？是你虚荣心作祟，就想要在这个时候顶替我的身份，好让大家恭维你。你不要脸！你把他给我丢出去，这里不欢迎他。不欢迎他，难道欢迎你们吗？齐总，怎么样？没事吧？我没事。齐轩，你来了。怎么回事啊？你们想干什么？齐总，是这个女人以下犯上，所以我们才教训她的。这不是你们欺负他的理由。我让你招待好我的人，你就是这么招待的。齐总，我的错，对不起。哦，是他，我才会认错人的。你被开除了。我们齐氏集团不需要你这样胳膊肘往外拐的人。齐轩，我……你们几个敢趁我不在的时候欺负我的女人，都给我滚！齐总，误会，这都是误会啊！是啊，齐总，我们不知道骆元薇和您的关系啊。薇薇，你帮我们说说话。齐轩，你听我解释。闭嘴！没经念齐总的话吧，都给我出去！这里不欢迎你们，走。特意给你准备的惊喜，被他们几个蠢蛋给破坏了。没事，我很喜欢，这样已经很好了。你有没有受伤啊？哦，没有。你什么时候说过带 OK 啊？在你上班的前一晚。你怎么没跟我讲呢？说过一个公司而已，为什么还要告诉你？
你收购的是我上班的公司，难道不应该让我知道吗？我以为你上班的第一天就知道了。我明明跟下面的人已经吩咐好了。你怎么还跟下面的人打招呼呀？我不想搞什么特权。你在我的公司上班，我让人照顾你，这不很正常吗？可是我不想搞特权，我只想安安静静、按部就班的上班。我也不想被叫什么总裁夫人。我们结婚的事，你别跟别人讲好吗？我们结婚的事儿，你就这么不想让别人知道吗？不是，齐轩，你听我解释，我不是这个意思，魏宇，这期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齐总说洛元薇是他的女人？是啊，难不成那个洛元薇才是总裁夫人啊？启轩那么讨厌洛元薇，洛元薇绝对不可能是总裁夫人。你们又不是没看新闻，启轩在颁奖会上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拒绝洛元薇给他颁奖，他怎么可能是总裁夫人？可是齐总对洛元薇那么好，反而对你，你是不是在骗我们？我怎么可能骗你们？启轩没理我，是因为最近我们在冷战，所以他才让一直纠缠不清的洛元薇来气我。我问你，启轩是不是背着我偷偷带洛元薇来过？是啊，您这么一说，我想起来了，原来齐总包养的那个情人就是他。原来是这样，洛元薇表面上人畜无害，竟然是这种人。是啊，怪不得齐总刚刚这么护着他。这些都没有依据，你们还是不要乱说了。怎么乱说了？刚才人家工作人员都说了，洛元薇是情人。就是啊，你可别被洛元薇给骗了，他可不是什么善茬。走吧走吧，反正今天也玩不成了。唉，今天的好心情全让洛元薇给破坏了。小雨啊，那个洛元薇好像真的是总裁夫人，我接到的信息上写的就是她的名字。不可能，启轩那么讨厌他，怎么可能会娶她？你先走吧，我会调查清楚的。启轩，你等等我。洛元薇，你到底和启轩什么关系？现在知道进展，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想干什么。我跟他能有什么关系啊？都是你。为什么说齐轩娶的人是你？你不知道他其实没结婚吗？没结婚？我就说呢，你怎么可能是总裁夫人？看来是你一厢情愿，想要巴结他是吧？你别扯开话题。为什么冒领齐轩妻子的身份？谁说我冒领了？我读书的时候就很喜欢齐轩，现在依旧喜欢。你怎么知道他以后娶的人不会是我？以前齐轩看不上你，现在也不可能喜欢你。用不着激怒我，就算我没有机会，也轮不着你。别忘了，当初可是你抛弃齐轩的。像他那么骄傲的男人，怎么可能会跟你复合？我劝你别纠缠不放。那我们拭目以待。我会让你有机会勾搭齐轩的。这个人怎么还是一生气就喜欢不接电话？薇薇，哥，你怎么来了？你不是晚上跟同事去聚餐吗？怎么大半夜的还在马路上呢？没事儿，我就是一个人随便走一走，散散步。启轩，你怎么不接电话？我以为你生气了。上车，我送你回家。我们已经结婚了，以后离你前男友远一点。启轩，你误会我们的关系了。我们已经领证结婚了，以后他由我来接，麻烦你离他远一点。什么意思啊？你结婚了？是，我还没来得及跟你讲。我办婚礼的时候，请你来喝喜酒。薇薇，这不会是误会了吧？妹妹，好好跟齐轩解释，可别因为我让你们的感情产生裂缝。哥，你别担心，我会说清楚的。我劝你最好别再跟他联系。你误会了，刚刚那个是我哥。秦哥哥。不是的。我最后警告你一次，别做面提起，否则我会让他连夜离开江城。
他现在开着车很危险，又在气头上，我说什么都不会相信。算了，等他冷静了再说吧。龙源卫的设计方案不合适，打回去重做。什么情况？你这什么？不是，我说兄弟，这次确实是你的不对啊！人家只是想安安静静的上个班，不想摆什么总裁夫人的谱，你怎么能误会人家呢？还把人家方案扔过去重做，公报私仇，确实是你过分了。我没有为难他，他的方案确实有问题。那行，那你为什么生气啊？即使我俩结婚了，但是我还摸透他的心，他对我没有一点感情。人家要是对你没感情，那跟你结婚干什么？不是我说兄弟啊，你俩就是沟通的时间太少了。要我说，你就多抽出点时间来陪他逛逛街、看看电影。哎，你俩都结婚这么久了，见没见过他家人？齐轩，你周末能不能陪我去看看奶奶？我还没有告诉她我结婚的事。你看，刚说了你没见过他家人，这就邀请你去见他奶奶了，这也是向你示好的，赶紧答应他。好，我周末开车陪你去。唉，我说兄弟啊，这老婆是你好不容易才结婚的，你可别作啊。行了，我知道了。奶奶，我跟齐轩来看你啦。奶奶好，我是薇薇老公齐轩。齐轩，你俩什么时候结婚的？奶奶怎么一点消息都不知道啊？我们俩也是刚结婚不久才领的证，这不一到周末就抓紧时间来告诉你了。之前都没见过小七，怎么突然就结婚了？哦，我之前啊一直在国外，刚回来，我俩也认识很长时间了。但是您别担心，我俩已经交往很久了，绝对不是什么闪婚。小七啊，你可得好好对我们薇薇，薇薇这孩子不容易，要不当年家里……等等，你叫齐轩哦？我薇薇上大学那会儿男朋友齐轩。奶奶，你知道我？哎呦，薇薇上大学那会儿啊，成天是齐轩长齐轩短的，我怎么能不知道你呢？齐轩，我想喝杯奶茶，你去帮我买一杯回来可以吗？好。薇薇，怎么回事啊？当初咱家破产，你不是跟分手了吗？怎么你俩现在又结婚了？是，我们也是最近刚碰上的，刚好他家里催他结婚，我就……这什么话呀？那他知道咱家当年的事儿吗？奶奶，这些事他还不知道呢。不过你别担心，我会想办法告诉他的。那他对你好不好啊？他现在是做什么的？奶奶，他现在啊是齐氏集团的总裁，但他对我很好的。薇薇，你是不是因为奶奶住院开销太大，给你压力，你才跟他？不是的，奶奶，你想哪儿去了？我要是对他没有感情的话，我怎么会愿意跟他结婚呢？唉，当年咱家破产，又赶上我重病，要不咱家也不至于现在欠那么多债呀。要不是我，薇薇，你本来可以出国跟……奶奶，这些事都过去了，再多的钱啊，也比不上你现在平平安安的，是不是？奶奶，再说了，我现在过得很好，齐轩对我也很好，不要为我担心。好，好，只要你过得幸福。好，那就交给你安排了。我给奶奶安排了转院，去我们本市最好的疗养院。不用这么麻烦，奶奶已经习惯住这里了，而且那个疗养院费用也不便宜。我不缺钱，没必要让自己老婆的奶奶住普通疗养院，传出去啊，别人还以为我多小气呢。倒是你那个前男友，连一个好一点的疗养院都舍不得让你奶奶住。这钱是我自己掏的，你不要生气了。你自己掏的，所以那个男的连疗养院的钱都舍不得跟你分担，你还跟他在一起。你为了一个这么抠门的男人跟我分手？不是，
我们是一起分担的来着，但是他那时候挣的没有我多嘛，所以，哎，你怎么又生气啦？还是打车走吧。怎么这么慢啊？上车。你不是走了吗？我说我走了吗？你那么生气，谁知道你会留下来等我？我们去哪儿呀？带你去看一看不抠门的男人是怎么做的。什么意思啊？这家店的包超级贵的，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两位想看看什么款式的包包？我们这里新上了几款，我可以给您介绍。把你们店里最新款的包全部包起来。刷这张卡。好的，先生。你干嘛呀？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不抠门的男人。你误会了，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不是我想的那样。当初你没跟那个男人走吗？你还说他赚的都没你赚的多。有，跟我分手之后还租到了一个老婆小里面，没有吗？有，但是当初你嫌弃我一无所有，一心想嫁进豪门，不是吗？是。可是你嫁的这个所谓的豪门，只是一个赚不来钱、舍不得给你花钱的抠门男。鬼知道他用什么方法欺骗了你，让你跟他一起吃苦。明明都分手了，还在你上班的第一天过来找你。先生，店里的包包都已经给您包好了，包上也刻上了这位小姐的名字，请您给我们个地址，稍后我们会送到这位小姐的家里。不用了，这个我直接拿着去上班就好了。那我先走了。陆远卫，你怎么好意思背个山寨包来上班啊？谁告诉你我背的是山寨包啊？这个包是本季最新款，整个江城只有一个，就是我的这个。就是啊，陆远卫，整个江城只有一个，那必然是总裁夫人背的这个，是真的。别说，这山寨货做的还挺逼真。陆远卫，这在哪儿买的？也给我介绍介绍。整个江城不就国金中心那一家店，以及你爸妈没有教过你未经允许不要乱动别人的东西吗？还稀罕拿你的山寨包，背个高仿，还真以为自己是有钱人了，装模作样。陆远卫，你明天不许再背这个包上班。凭什么？因为我不允许有人跟我背一样的包，拉低我的档次。就是陆远卫，听见没有？明天不许背这个包了啊！魏宇，我有时候真觉得你应该去医院看一下脑科，演戏演的连你自己都相信。骆元威，你怎么跟我说话呢？信不信我开了你？那你开了我啊？算了，我这个人大度，你既然没有在工作上面有什么失误，那我也没有必要开了你。只怕你根本就没有人事权。骆元威，夫人是给你机会，你不但不感激涕零了，还敢顶嘴啊！就是夫人，她这么嚣张，真的把她开了算了。就是开了算了。算了，我也不想落得一个欺负员工的名声。只要你今后不再背这个包上班，我就不计较你今天的顶撞。我正经在店里买的包，凭什么不能背？当然是因为你背的是个假货，你怎么好意思在夫人真包面前摆一个假货出来？陆元威的包是真的。不是苏瑞，你脑子有问题吧？他背得起真包吗？就是，全江城只有一个的最新款，听说一个包要20万呢。骆元威一个月的工资连包上一个扣子都买不起。可是这个牌子的正品花纹是4角花，5个角的才是山寨的。哦，陆元威这个还真是4角花呀。夫人的是5个角，一定是搞错了。
那个，我拿手机查一下不就知道了吗？什么5个角4个角，我从来没有注意过。正品还真是4个角的。难道洛元威白才是珍宝？夫人的才是？洛元威怎么可能有钱背珍宝？他平时上班穿的都是便宜货，肯定是找了更靠谱的高仿店。好啊，那个销售居然拿个假包来骗我！那夫人，那您这个是？你们有所不知，像我这种级别的顾客是不会亲自去店里的，而是店员把包送到我家里。没想到那个店员竟然拿个假货来骗我，枉我在他们店里面消费了几千万。天哪，夫人，竟然还有这种事！我一定会向他们品牌方追责的，一定要让那个欺骗我的人付出代价。夫人，您消消气儿，没必要跟那种人生气，以后再换个牌子不就是了？洛元威，是不是你跟那个店员串通好，偷偷把我的包换？就是洛元威，你就承认吧，你是怎么和那个店员串通好，把你的假包换给魏宇的？你不如问问他在哪儿买的假包，也让你避避雷，花纹都做不对，背出去不是叫人笑话。据我所知，这个牌子的包包在卖给顾客后，都在交给顾客前都会把顾客的名字刻在包上。那就简单了，那咱们就看看这个包上刻的是洛元威的名字还是魏宇的名字。算了，同事一场，给洛元威留点面子。那怎么能行啊，夫人？他刚才对你可不敬啊！来，一个包而已。哎，别！这上面还真是洛元威的名字。洛元威，你买的假货怎么做的这么逼真？我看看。这个不是假货，这个名字的刻法是这个品牌特有的，假货做不出来。我表姐有个这个牌子的包，我见过。那这个包就是真的了。好啊，说怎么拿假包来骗我，原来是货卖出去了。洛元威，你哪来的钱买包？就是洛元威，你怎么会有钱买得起这种包包？我没有，我老公有。我听说你之前可是在相亲呢，怎么可能这么快结婚？再说，就你这种条件，谁会娶你啊？爱信不信。你可别不是贷款买的吧？作为老同学，好心奉劝你一句，别为了自己的虚荣心，年纪轻轻就背上了债务。这话应该跟你自己说才对吧？别为了虚荣心就满嘴谎话，不然到时候被拆穿了，肯定很难看。好了，大家静静啊！我宣布个事情，我们公司呢最近和国外的知名钻石公司 W 集团达成了合作。W 集团就是那个世界排名第1的钻石公司 W 集团吗？没错，这个项目呢很重要。骆元威还有魏宇，你们2个人呢每人设计一个方案，到时候给甲方做报告的时候，从你们当中选一个。好的，徐总监。哎，夫人，借不说话，走。这个项目非常重要，您这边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可一定要告诉我，我是非常乐意为你效劳啊。就是齐总这边啊，还需要您这边帮我多美言几句。徐总监，你就放心吧。那我就不打扰您了啊。可惜啊，你求错人了。还没做完呢，喝杯牛奶吧。谢谢。跟我还客气什么？这个方案很难吗？做这么久？这个方案很重要的，是蛮难的。不过我对我的方案有信心。是吗？那提前恭喜你拿下这个项目。等我确定拿下的时候再恭喜吧。你怎么还没睡啊？是在等我吗？自作多情。好，是我自作多情，我还要做项目到很晚呢。你要不就先睡吧。我正好还有几个文件没有看完，看一下文件。你刚刚不是在外面看电视吗？刚才怎么不看文件？我想先看完电视再看文件，不可以吗？行，
当然行。我做完了，你看完了吗？我也看完了。这么快？你不是才刚打开吗？我的工作效率一直很高，你不知道吗？收拾收拾，早点睡吧。还是一样那么随意。我走了，拜拜。他是启轩？他俩和好了？他俩和好了？不可能，启轩看起来对他那么冷淡，看来是洛云薇不要脸勾引他，真是可恶。薇薇，你刚刚那版方案简直太棒了 ，W 公司肯定会选你的方案的。魏宇的那版方案漏洞太多了。这个是我熬了好几个晚上做出来的，希望下午能顺利。哟，这合同还没签下来呢，就开始吹大话了。要我说，魏宇的方案最好。张丽，你在胡说什么？明明是薇薇的方案更好。苏瑞，你怎么这么缺心眼儿呢？你可以说洛元薇的方案好，但是你不能说魏宇的方案它不好。可是好就是好，不好就是不好。我们要是把不好的方案拿给合作方看，那丢人的也是我们公司。你呀你呀，我看你就是被洛元薇给蒙蔽了。我不跟你聊了啊，进聊了。这个张丽真是拜个菜地有一手。薇薇，别理他，我们走。我想去吃公司对面那家麻辣烫。好啊，我也想吃那个。走。洛元薇，又是跟我抢齐轩，又是跟我抢项目的。以为方案做得好就能拿下项目，做梦！徐总监，我们开始吧。好的，陈总监，魏宇，你先来吧啊。陈总监，魏宇呢是我们公司新来的设计师，哎，你别看他年轻啊，但是他的作品质量非常的过硬，他是一个最有潜质的年轻人呐。陈总监，接下来由我为您展示我的方案。以上就是我全部的内容了，谢谢大家。怎么样，陈总监？我就说魏宇是最有潜质的年轻人吧。下一个我看看。洛元薇，等会儿你就准备出丑吧。魏魏，这什么情况？你搞什么名堂呢？而且我明明检查过，怎么回事？洛元薇，你的方案呢？徐总监，你们 LK 公司员工的水平真是让我大开眼界。我看今天这个展示会就到这里吧。陈总监，不好意思啊，我不知道我的方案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请您再给我3分钟，我有备份呢。罗小姐，我没有义务为你的工作失误而浪费时间等待。我希望你下次能够学会认真对待合作。不过我们 W 集团跟你们就没有下次了。哎，陈总监，这个罗元薇啊是我们公司新来的，不懂事，我回去好好教训他。哎，您觉得魏宇刚才的方案如何呀？是啊，陈总监，您觉得我刚刚的方案怎么样？是。恕我直言，你们 LK 公司在招聘员工方面应该严格把控一下标准。我实在想不明白，像刚刚那种方案，
你们这边到底是怎么通过？陈总监，你再考虑考虑。我觉得魏宇那个方案挺好的。不必了，我一会儿还有个别的会议。不是，陈总监，您别走，那方案我再改一改。陆延威，你这是想害死我吗？你知不知道这个项目搅黄了，我们这个季度的奖金都没有了啊！你那个图片什么意思？徐总监，这个图片真的不是我弄的。不是你，那是我吗？是啊，骆云威，你说说你搞这一出图什么呀？魏宇，是你换了我的方案。我吃饭前明明检查过电脑，没有任何问题，再次打开就变成了这个样子。午饭时间只有你在办公室。说话可要讲证据，办公室里又没有监控，凭什么说是我干的？我看分明就是你想要搅黄这次的合作。我搅黄了项目，我连奖金都没有了，我图什么？倒是你以为换了我的方案，陈总监就会顺理成章选择你的，结果没想到人家没看上你的。你少编排我，我拿不拿得下项目都改变不了我是总裁夫人的事实。你还敢撒谎？好了，陆延威，这个项目是你给搅黄的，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这个项目必须给我拿回来，拿不回来你不回来上班。怎么还没睡啊？心情不好吗？我是不是特别没用啊？你是T大高材生，又刚拿了新锐设计师奖，你都没用的话，那满大街学历不如你的人，他们该怎么想？拿了奖又怎么样？我还是被人拒绝颁奖。你最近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儿了？今天给 W 集团做报告，结果我的方案被人换成了卡通图片。W 集团的陈总监很生气，取消了合作。谁这么大胆子，敢偷偷调换你的方案？办公室没有监控，知道是谁也没证据。这个人不重要，当务之急是徐总监要我找 W 集团拿回合作。W 集团的总监是不是那个叫陈家德的？你认识他？那你能不能帮我牵个线，让我跟他见一面啊？拜托，我要是拿不回这个项目的话，真的会很丢人的。你还怕丢人啊？上大学的时候，体测800米，回回跑倒数第一，也没见你觉得丢人。这不一样，体测又不是专业课，成绩差也没什么的。但是这个项目要是拿不回来的话，我就真的没脸在行业里混了。拜托拜托，求你了。同学，帮帮忙，我的借书卡被室友借满了，你能不能借你的借书卡帮我借个书呀？就1本，我保证按时还书，绝对不影响你。图书馆人都坐满了，我只能把书借出来看。你可以加我的联系方式，我一定不会一起还书的。拜托拜托，求你了。我扫你。我肯定不暴露跟你的关系，我就是想给陈总监展示一下我的方案，靠我自己的实力堂堂正正的留下来。这么多年了，还是只会这一招。明天给你一个堂堂正正展示方案的机会。行了，快睡吧。齐总，真是稀奇啊！你这个大忙人怎么会突然找我？老同学难得回国，我可不得约你见一面啊！就怕错过这个机会啊，你要飞国喽。我最近工作调回到国内了，会在国内留很长一段时间。不过说起来，现在国内的一些公司真是徒有虚名在外。怎么回事啊？你不知道，昨天我去 LK 公司听他们那个演讲那个方案，一个呢文件夹打开全是些卡通图片，另一个文案做的是狗屁不通，还有那个徐总监，我看也是个半吊子，那么烂的东西跟我说还不错。是吗？可不是，
按理说堂堂 LK 不应该呀，正是回国的第一个项目，就让我太失望了。不知道你们骑士集团有没有什么优秀的设计师给我介绍一下？你别说，还真有一个。真的？你说优秀，那肯定是真优秀。不过他也是 LK 公司的。什么？之前啊，忘跟你说了 ，LK 公司呢是刚刚被我收购。什么意思啊？那之前 LK 为什么不让这个人来负责我们的项目？等会儿啊，你就知道了。进来吧。陈总监你好。怎么是你？陈总监，实在是不好意思，我特意让齐总帮我牵了个线，希望您能再给我个机会，让我把原本的方案再给您做个汇报。好吧，你开始吧。陈总监，以上就是我方案的全部内容了。齐总的眼光真是准啊！今天多亏有你安排这场见面，要不然我可就错过了。怎么样？没骗你吧？这位啊，可是我们骑士集团最前途无量的设计师。罗小姐，我为昨天对你的指责感到抱歉。昨天确实是我没有了解清楚前因后果。哪里，上台前没有做好充足的准备，是我的失误。洛小姐这么优秀，不知道这次合作之后有没有兴趣跳槽到我们 W 集团？陈总监，你这样当着我老板的面挖我，不太好吧？没事的，我跟齐轩在国外是同一个导师的师兄弟。可惜啊，他不会去的。齐轩，不要这么小气嘛，我们 W 集团可不比你们骑士集团差。再说了，你都没有问过人家洛小姐本人的意见。我老婆的意见不用问，我也知道。什么？她是你老婆？你结婚了？重新介绍一下啊，这位是我太太骆元薇，这位是我在国外的好师兄陈嘉德。陈师兄好。啊，你好。不过你小子什么时候结的婚啊？我怎么一点消息都不知道啊？刚结没多久，还没来得及跟大家说，等到时候办婚礼的时候，你可一定要过来喝酒啊！一定一定。我说你怎么会因为一个小小的设计师特意把我喊过来？原来是因为你老婆。不过你不是刚回国没多久吗？这动作也太快了吧！哦，我知道了哈，这位一定就是你在国外一直念念不忘的那位初恋吧？弟妹，你有所不知，之前有一次聚会，齐轩喝多了，一直喊着让什么薇薇来接他。我到今天才知道，原来他口中那个薇薇就是你啊！喝醉。好了，没事啊，就把这个合同签了吧，这样啊，你的任务也就完成了。哇，你这个人真的是，说好的请我吃饭的啊！我说吃晚饭，中午啊，我还有事，签完了，快走吧。行，我走行了吧？不碍你们的眼，晚上我要吃大餐。你什么时候开始喝酒的？你之前不是酒精过敏、滴酒不沾的吗？没事儿，现在已经抗免了。之前啊，也是因为我们一起聚会，他们把我灌多了。齐轩在国外是不是过得并不好？好啦，别多想了。你等会儿不是还要去跟你们总监汇报工作吗？快去吧，别耽误时间了。那我先走了。好。骆元薇，骆元薇，这公司这么大的项目让你给弄丢了，还好意思来上班？就是啊，骆元薇，你也不赶快给 W 集团的陈总监去道歉，你来这干啥呀？我看他是回来辞职的，毕竟被开除听着多不好听啊！呀，骆元薇，这手里拿的什么呀？不会是辞职报告吧？徐总监，这是项目合同，陈总监已经签字了，你过目一下。什么？跟 W 集团的合作你签下来了？对，这是合同。骆元薇，伪造合同可是犯法的。
真的被你拿下来了。这怎么可能？真的是 W 集团的合同？难不成那个陈总监真的签字了？你干了什么让陈总监答应了？我只是跟陈总监重新展示了一下我的方案而已。事实证明，要想拿下项目，还得靠自身的实力过硬，否则，就算你把所有竞争对手的方案都删除，只要你的实力不行，还是拿不下。你得意什么？这个项目本来就是你搞砸的，你拿回来是应该的。你应该感谢魏宇身为总裁夫人没有追究你的过错。那不如请总裁夫人追究一下，看看是谁替换了我的方案，差点给公司造成了巨大的损失。既然你拿回了合同，那这事情我也就不追究了。以后别再犯这种错误，让公司丢脸就行。怎么突然喊我吃饭啊？托你的福，让项目拿下来，发了很大的一笔奖金，特地请你吃饭以示感谢。菜都上齐了，等我很久了吧？刚刚有个会，耽误点时间。也没有很久了，还有个甜品没上。少吃点甜吧，之前不是说牙疼吗？我已经补过牙了，医生说我可以吃。就让我陪在你身旁，当你快乐或是绝望，就像你陪着我一样。世界变化不停，人潮川流不息。什么时候补的牙？我怎么不知道？身边都有你，如果有一天你会。齐轩，你俩也在这吃饭啊？这么巧，我刚刚下棋桌没看到你人呢，就看到你在这里。既然这么巧，咱们一块拼个桌呗。服务员，加2套餐具。坐。假日下棋，我国外的研生同学陈嘉德，你见过？嫂子好啊，我比齐轩呢小1个月，真是久仰大名，这次终于见到本人。你好，你好。夏琪，你还不知道，弟妹的专业能力连我都是刮目相看。那天她给我看的设计方案，那可真是让人赞不绝口啊！那肯定了，要是他不优秀的话，怎么能让齐轩天天在国外看他的微博呢？是吧？你是说齐轩在国外看我的微博？这事我知道。有一天在图书馆，他坐在我对面看书，半天了，一页也没翻。我探头一看，他在那儿不知道看谁的微博呢，里面全是些珠宝设计。原来那个就是你啊！不是可以搜的，无意间刷到的。啊，对对对，你一个从来不玩微博的人呢，偶然下了一个微博，又偶然呢刷到了初恋女友的微博，再偶然呢，天天看他的微博有没有更新。初恋女友，没看出来你还是这么纯情的一个人啊！那你们是怎么认识的？谁先追的谁呀？我先追的。是吗？这你俩都不是一个系的，赶紧说说怎么认识的？我的借书卡被我室友占满了，刚好他路过，我就借用了一下他的借书卡。然后你借给他了？我找你借借书卡的时候，你可是死活都不借给我。你都给我弄丢3次了。那后来呢？你俩就因为借书好上了？后来我去还书，我跟他说我的室友又占用了我的借书卡，能不能请他再帮我借一次书？后来大概借了有6、7次吧。不对呀，你不是说你追的他吗？这我怎么听着倒像他用借书当借口追的你呢？这你就不懂了吧？最高端的恋人往往以猎物的方式出现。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啊，看似是骆元威追的齐轩，而实际上呢，是齐轩故意让骆元威追的他自己。这我可糊涂了，这不还是骆元威追的齐轩吗？我可没承认是我追的他，而且那时候确实是我室友占用了我的借书卡很长一段时间。是吗？那你怎么没有找其他同学借，每次都找我借？那你怎么每次都借给我呢？反正我也不用借书卡，放那儿也没用。你这没有借书卡，没有办法借书，
那又怎么在图书馆门口碰到骆元威的呢？那你们是谁先表的白呢？这总不能是我了吧？我先。你这么闷的人还会表白？他一直找我用借书卡，我嫌太麻烦了，我就说可以把借书卡给你，但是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他说他只把借书卡放在女朋友那儿，要么我每次找他借借书卡，要么他就把借书卡放我那儿。原来我上大学的时候没有女朋友，是因为我从来不去图书馆呀。你别想多了好吗？你大学的时候没有女朋友，单纯是因为你没有长齐轩那张脸。那倒是。本来吧，我都已经不想借书了，刚好看到一个帅哥路过，我突然就觉得这人呢还是得好好读书，这书啊还是得借。行吧，这狗粮我先干了。我去下洗手间，你们先聊。喂，哥哥。薇薇，你怎么突然给我转了一笔钱呀？那笔钱你先拿去还债，剩下……薇薇，你是不是用齐轩给你的钱了？你是不是在他那受委屈了？你想哪儿去了？那笔钱是我最近一笔项目的奖金，是我自己赚的，跟齐轩没有关系。他还不知道我们家破产欠债的事儿。不是他的就好，我怕你在他那受委屈。不会的，齐轩对我挺好的，这个项目能够拿下也是他帮了我。还债的事你就不要再管了，你跟齐轩既然结了婚，就过好你们两个人的日子，还债有我一个人就够了。你这说的是哪里话？我也是家里的一份子，怎么能让你一个人承担呢？齐轩已经帮奶奶转了院，目前我们就先把外债给还上，奶奶的医药费先不急。薇薇，你要不要告诉他当年的事？我不想让他这么一直误会着你。还是先不要告诉他吧，不然他肯定就直接帮我们把债给还了，我不想欠他的。对了，哥哥，那些要债的人最近有再来找你吗？没有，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最近还挺消停的。哥，要是他们再来找你的话，你可一定得告诉我。好，肯定跟你说。哎，他们人呢？他们有事儿先走了。你怎么去那么久啊？哦，我去打了个电话。你吃饱了吗？吃饱了。刚好我也吃饱了。你下午有事儿吗？你要是没事儿的话，要不要陪我去逛街？服务员，结账。不用了，账我已经结过了。不是说好我请你的吗？我没有让女人结账的习惯。走吧，你不是想去逛街吗？刚好你们那个项目后面有个庆功宴，我们去买点衣服。你等等我，这宴会不是放到年底跟庆功宴一起吗？这时间还早着呢，不着急买。那就买2件现在穿的。喂？什么？好，我现在马上过去。你要是有事儿的话，你就先……疗养院那边来电话说奶奶突然病危，现在要立刻手术。什么？奶奶，那怎么会？你先别急，我带立刻过去。医生，我奶奶的情况怎么样了？我们已经进行抢救了，病人的情况不是很理想。如果这2天还不能清醒，你们还是做好心理打算。别担心，奶奶既然自有天相，一定会没事的。当年也是这样，那些人突然上门，奶奶受了刺激，就进了医院。什么？没什么，
只是想起了奶奶刚生病时候的事情。你们要干什么？私闯民宅是犯法的。哼，干什么？当然是找你们要钱了。别以为你们爸妈出了车祸人没了，钱可以不还。那好歹等我们把我们爸妈后事办完了再要吧。等你们办好，你们爸妈一死，家都破产了。现在我不来要的话，等你们跑了，我找谁要？钱我们肯定会还你，但不是现在。你看能不能再宽限一段时间？时间嘛，可以给你们。利息嘛，也好说。看你们美美姿色不错啊。你想都不要想！我劝你不要不识好歹，被我们大哥看上是你妹妹的福气。你给我住口！我见薇薇是不会跟你们走的，你们给我出去！出去！你这个老不死的东西！奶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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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叫救护车！医生，我奶奶的情况怎么样了？病人目前情况已经稳定了，但是还是需要住院一段时间，之后也不可能恢复到生病之前的身体状况了。接下来需要长期用药，家属要做好准备。你奶奶这个病要用的药都不便宜。谢谢医生。薇薇，签证已经下来了，晚上出来请你吃饭，庆祝下怎么样？是你那个男朋友？可能很快就是前男友了。什么意思啊？你要和他分手？家里出了这么大的事情，奶奶又生病住院，我还怎么跟她一起出国留学？薇薇，出国机会难得，家里有我就够了，你不要耽误自己的前程。哥，你也没比我大几岁，我怎么可能让你一个人承担？再说了，出国留学是要钱的，家里现在已经负债累累，还怎么负担得起我出国留学的费用？可是你不用说，我不会走的。奶奶这个病多久了？有5年了。其实奶奶以前身体一直都很好的，是突然才病倒的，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好。5年？是我出国前病的吗？奶奶怎么样了？你来干什么？你叫他来的？是我给他发了消息，他……你叫他来干什么？我才是你的老公。齐轩，你误会了。误会？当年你们2个在我面前搂搂抱抱，现在跟我说是误会。当年是……原来在这儿呢，这么高级的医院得花不少钱吧？还不赶紧把老子钱还上！这个月钱我已经还你们了。你们是什么人啊？当然是债主了，5年了，到现在都没还上我钱。兄妹，5年，他什么意思啊？他是你哥哥，你为什么骗我？我说兄弟，你是干嘛的？你不知道他们父母借了我钱，然后出车祸，家里破产的吗？不知道，给我闪开！别影响我要债！奶奶，奶奶，奶奶，老东西，你醒了！要我说，你会晚死翘翘，成天花这么多医疗费，你让你孙子孙女还我钱！嘴巴给我放干净点！他们还欠你多少钱？还要还100万。我替他们还了。齐轩，我靠，老大，他们家怎么突然有钱了？齐轩，你家的债不用你帮忙还，你把钱还他。我们家的债不用别人还，到手支票还不就到了？你小子脑袋放聪明点，别人替你还钱还不高兴，装什么清高呢？你现在立刻给我滚！从此以后不要出现在他们的面前，否则让你们在江城待不下去。好说好说，走。奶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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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去叫医生。奶奶，当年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替他说吧，
我们家也算是豪门。当时你和薇薇在一起的时候，他怕你有压力，就一直没告诉你我们家的真实情况。后来你们两个要出国的时候，公司破产了，父母出了车祸，奶奶又生了重病。我怎么都不知道这些？他不想让你为他担心，更不想耽误你出国。那段时间家里的经济实在没有能力送他出国，一方面要照顾公司，另一方面要照顾奶奶。他不忍心让我一个人承担，就让我假扮他的新男朋友和你分手了。为什么不直接告诉我？如果你告诉我，如果我告诉你的话，你一定会放弃出国，留在国内陪我承担这一切。我不想死。你明知道我不在乎这些，可是我在乎，我不能让你放弃好不容易得到的留学机会。我不希望你和我在一起的代价是牺牲你的前途。假如我不回国找你呢？我是不是永远都要被蒙在鼓里，永远什么都不知道？你有没有想过，这样对我公平吗？我已经计划出国去找你了。傻瓜，傻人有傻福吗？你看，我们最后不是还是结婚了吗？你没有想过，如果不回来呢？你去找我也找不到了。你会不回来吗？如果你在这儿，不可能。对不起，我们已经尽力了。什么意思？医生，真的没有其他办法了吗？你们还是去和患者说最后几句话吧。临走前看你们都在，我也就走得安心了。奶奶，小七，我把薇薇交给你了，你要好好对她。奶奶，我一定会好好对她的，绝对不会让她受欺负的。当年的事儿，奶奶，但那事我都知道了。你不要怪薇薇，她当时也挺难过的。奶奶，对她好还来不及呢，怎么会怪她？那我就放心了。佳佳，你跟薇薇两个人，你们要相亲相爱，要相互扶持，你俩是一辈子的亲人。奶奶，我都记住了，有我在，不会让薇薇受欺负的。薇薇，这么多年了，眼看着奶奶就要走了，你的身世也该告诉你了。奶奶，我的身世，当年你爸爸是在垃圾桶旁捡到你的。说来也奇怪，一个健健康康的孩子，怎么就被遗弃了？奶奶，我是捡来的。是，你要是想找他们，就去找，也许他们都在找你。你别怪奶奶，这个时候才告诉你，奶奶也是有私心。孩子，去找你的亲生父母吧，奶奶也能放心了。奶奶，奶奶，奶奶的后事已经办完了，关于你的身世，你还想找自己的亲生父母？我不知道，我活了20多年了，突然被告知不是亲生的，就算我是个成年人，我也需要一点时间来消化一下这件事。确实太突然了，换做是谁都会不知所措。
刚好你那个项目不是已经签了吗？要不要利用年假好好休息一下？行，也刚好腾出时间来找一下我的父母。你说我要是找到了我的亲生父母，万一他们不喜欢我怎么办呀？万一就是他们遗弃的我呢？万一他们已经有了别的小孩，那我的出现不就成多余的了吗？怎么会有人不喜欢你呢？而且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父母不喜欢自己的亲生孩子？就算他们不喜欢你，你不还有我吗？我们就当从来没有找过他们，好不好？谢谢你真好。找父母的事儿就交给我，过2天不是庆功宴吗？到时候我在上面公开你的身份。其实我不在意公不公开的，可是我在意，早点公开，在众人面前给我一个名分。好好好，听你的，给你一个名分，告诉大家你是我的人，也省得有人天天惦记我老公。谁惦记我啊？我发誓啊，我从来没有对别人动过歪心思，我的心里只有你。我又没说你有，你急什么？谁急了？我只是在跟我的老婆表达一下我的忠贞。我的眼里只有你，心里也是。那是莫云威。全球限量的豪车啊！我记得齐总就有一辆，他怎么在上面下来了？怎么可能？难道他真的跟齐轩和好了？肯定是苏的，他那穷啊，连个轮胎都买不起。我看也是，他肯定连那车叫什么都不知道。我说了，我可以自己开车来了，非要让司机送。陆有为，你哪来那么大的本事，租得起这样的豪车？租多少钱一天呢？哎你，陆有为，喊你的没听见吗？你哪来那么大本事，居然能租到旋风15？对啊，在哪租的？多少钱一天呢？旋风15。你果然是租的，如果是你自己买的，怎么会不认识你刚刚坐的车？原来那车叫旋风15，这么贵的车怎么会有这么土的名字？只是参加庆功宴而已，你也没有必要打肿脸充胖子去租一辆豪车吧？魏宇，你不是总裁夫人吗？怎么没见送你来的车呢？你该不会是走过来的吧？要你管！送我的车把我放到路口了，我的车可不像你租的车那么小，那边堵车开不过来。可是我刚刚过来的时候没有堵车呀，这路不是就只有一条吗？还是说你是装的？你少污蔑人了，魏宇这身份，想要多少辆豪车没有？陆元伟，你就是虚荣心太重了，羡慕魏宇的身份。你1个月工资够你租1天吗？这车租金可不便宜吧？可别不是贷款租的车。随便你们怎么说，我先进去。站住！要进也是我们先进，你给我让开！陆小姐，对不起。喂，你是不是搞错了？怎么对他这么恭敬？这位才是总裁夫人。没有搞错，我确实是来迎接陆言薇陆小姐的。小姐，请过来。哎，魏宇，这个人不是应该迎接你的吗？就是啊，怎么领着骆元薇进去了？应该是新来的员工，还不认识我呢。之后我会让他们主管好好教育他的。薇薇，这次项目能拿下，你是最大功臣。什么呀？你不知道吗？他是拿了魏宇的方案才拿下了项目。张丽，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就是啊，你别乱说，项目不是薇薇拿下的吗？
骆元威，魏宇都告诉我们了，你就别装了，赶紧承认吧。我要承认什么？当然是偷走了我的方案。你别血口喷人，这方案是我自己做的。骆元威，魏宇已经把来龙去脉就告诉我了，就不要再狡辩了。什么意思？什么来龙去脉？你还装？你把方案改成卡通图片的时候，就是在自导自演了。你展示内部结构的时候，魏宇就发现有些熟悉。展示完毕之后，魏宇才发现你偷的他的废稿。这是怎么回事？连这种话你都信？我上哪拿他的废稿去？你别不承认啊！你在垃圾桶里捡了魏宇废稿，就是在我们办公室楼梯旁边的那个垃圾桶。骆元威，我是看在老同学的面子上才没有拆穿你，谁知道是不是你在跟 W 集团汇报时自己心虚，怕我当场拆穿，就把方案改成了卡通图片。你们搞错了吧？他没有理由这么做。什么没理由啊？他自己弄丢了项目，再自己找回来，这里面属他功劳最大。可是够了，这件事呢，魏宇已经跟我讲过了，我想事实已经很清楚了。幸好魏宇提前跟我说明了情况，不然我给总部递到的名单却写错了名字，岂不是害了我自己？徐总监，你身为总监，连这种毫无根据的污蔑你也信？我做的方案凭什么写他的名字？这是物归原主，你一个抄袭的还想上去领奖，做梦吧！方案是我亲自做的，魏宇连底稿都没有，怎么就成他的了？陆彦威，魏宇已经说得很清楚了，是他把废稿扔了，然后被你捡到。是吗？既然他的废稿都到了能拿下项目的水平，那么他的正式稿为什么反而没有拿下呢？那是时间太仓促了，我没来得及好好改。反正这次方案都是我的灵感。你真是演戏演的连你自己都相信了。我看你不要当珠宝设计师了，你去做演员吧。好了，不要再吵了。陆彦威，请注意你的态度。徐总监，你身为领导就是这么和稀泥的吗？你明知道方案是我独立完成的。怎么？你什么意思啊？你是在质疑我的决定吗？薇薇，别吵了，徐总监都生气了。我有说错吗 ？LK 有他这样的人当总监，肯定成不了。你说什么？我说 LK 有你做总监，迟早完蛋。陆元威，我是看在这个项目上你没有功劳还有苦劳的份上，我一再对你容忍。你却那么不知好歹呀，你呀！我不知好歹？这个项目从头到尾都是我一个人负责的，到你的嘴里倒成了不知好歹了。薇薇，别说了，我从来没见总监生这么大气过。骆元威，你把项目拿回来就了不起？你把别人的劳动成果据为己有，你也不害臊？你也不掂掂自己几斤几两了，敢惹总监发火了？徐总监也是为了你好，才没往外说是你拿了我的方案。毕竟剽窃这种事情传出去，对公司名声也不好。陆彦威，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给我道歉。刚才你说的话，我可以不追究。道歉？我看是你给我道歉，污蔑我的名声，把我的劳动成果转为他人，还想让我给你道歉？做梦！徐总监，你消消气。这个骆元威就是欠教训，不过你也不至于为了这种事情开除他吧？开除？我手上还有人事权。骆元威，我宣布你被开除了。我倒要看看谁要开除骆元威。齐轩，谁给你的胆子敢开除他？齐总，你有所不知啊，这我有所不知，我确实不知道。你们有什么理由敢开除他？我看齐总这架势，难道之前他们说骆元威是齐总的情人，这事是真的？不说话是吧？看来你已经默认你来往之强了。不是，齐总，您听错了，我没说要开除他，听错。是吗？你以为我的耳朵已经到七老八十的地步了？齐轩，你真的听错了，徐总监在跟陆元威开玩笑呢。齐总，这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你还是赶紧去准备吧。赶紧走，这边没事的。
如果你再让我听到你要开除骆云威，不会，齐总，我闲没事开除他干嘛呀？罗元威，都是你给我惹的事。还是我们魏宇大气。骆元威，今天要不是魏宇向齐总求情，我们就要因为你而丢人了。就是要不是总裁夫人宽宏大量，才不跟你这种小人计较。都是同学一场，开口帮个忙也没什么。好了好了，马上就要开始颁奖了，大家都别说了。哇，魏宇，齐总在冲你笑哎！好了，丽丽，低调点，不然大家都在看我呢。接下来宣布的是 LK 公司年度最佳优秀员工奖。据说正是因为这位员工的方案得到了 W 集团的认可，所以才拿下了年度最大项目。多亏了你，这次我们 LK 公司在整个骑士集团算是长脸了。就是我们 LK 刚并入骑士不久，就拿下这么大的单子，那别的分公司的不得看着羡慕嫉妒啊？其实我也没有想到我的废稿居然能拿下项目，早知道我就不扔掉了。下面我们把写有姓名的卡片交给齐总，由齐总为我们揭晓这位优秀员工的姓名。来了，我好激动啊！我也是。我宣布 LK 公司本年度最佳优秀员工是魏宇，快准备好，马上要念你名字了。快准备上去吧，魏宇。我怎么感觉齐总的眼神不是在看魏宇呢？不是看我，那是在看谁？谁递上来的？名字怎么写错？上面写的竟然是魏宇。什么情况？搞错名字了？这种事情也能搞错 ？LK 公司的人在干什么？这 LK 公司啊，刚并入咱们骑士集团不久，看来这 LK 公司的负责人也没有好好接受咱们骑士集团的培训吧？这什么情况？齐总看到魏宇的名字不应该高兴吗？对呀，怎么回事啊？齐总，这个名单是我递上去的，这个方案是魏宇的，没错。是吗？这个项目不是骆云威拿下来的吗？那个骆元威是拿了魏宇的方案做出来的，所以这个项目工程啊，实际上是魏宇。一派胡言！骆云威的方案是他熬夜自己做出来的。这，徐伟，你说骆云威拿了魏宇的方案，那底稿呢？纸质版丢了，不至于电子版也没有了吧？还有人把废稿特意打出来扔的，会不会是那骆元威拿了魏宇的电子版？我看不像。如果这新魏的真要这么厉害，那他为什么不自己把项目拿下来？我把电子版删除了，找不到了。是，齐总，您有所不知啊，这个骆元威啊，从第一天进我们公司的时候就心术不正啊，尤其是这次项目，差点就搞砸了。哼，他对工作多认真，我比你清楚。他这个方案是我看着他从零开始，一点一点自己做出来的。倒是你，身为公司总监，竟然敢随意污蔑下属，颠倒黑白，搬弄是非。不是，齐总，我都是按照魏宇说的，我都是按照总裁夫人意思办事啊。这是啊，齐总，您刚刚说您是看着骆元威一点点做方案的，您这是承认他是你的情人了吗？情人？好了，丽丽别说了。齐总，你怎么能为了一个情人而颠倒黑白，置魏宇于难堪呢？毕竟她才是总裁夫人。哎，魏宇竟然是总裁夫人？她是总裁夫人的话，总裁看到她的名字为什么那么生气啊？我没听啊，这个骆元威是齐总的情人。我老婆什么时候变成魏宇了？我怎么不知道？齐总，这是什么意思啊？魏宇啊，这到底怎么回事啊？总裁夫人，上来吧，让大家看一下你到底长什么样子。骆元威怎么上去了？这难道骆元威才是总裁夫人？不可能，齐轩这么讨厌骆元威，不可能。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是本 LK 公司本年度最佳优秀员工，也是本季度最大的项目工程。
骆元威，更是跟我领证的合法妻子。所以那个魏宇竟然敢冒充总裁夫人！天哪 ，AOK 公司的人也太蠢了吧！竟然把一个冒牌货当这么久的正牌。他们不是还处处挤兑总裁夫人来着的？AOK 公司的人真是有眼无珠。我没有，是你们把我认错的，不是我主动认的。你明明自己说自己是总裁夫人啊！我们完了，我们得罪了真的总裁夫人，魏宇都是你。魏宇，你竟然敢骗我们！魏宇，原来你一直在假冒总裁夫人。关于 LK 公司员工的一些问题，我有以下几点要说明：设计师魏宇心术不正，冒充他人身份在公司作威作福；总监徐伟识人不清，拜高踩低，欺上瞒下，联合魏宇针对公司新人；员工张丽和邓丽对魏宇极尽巴结，在工作上颠倒黑白，排挤他人。你们几个对我说的这些有什么意见吗？总裁夫人，我都是被这个魏宇给蒙蔽了，我们真的不是故意排挤您的。夫人，齐总，我们知道错了，要开除你就开除魏宇，都是他的错。你闭嘴吧！都是你这个女人骗我们，都是因为你我们才认错夫人。看来你们几个根本都没有认识自己的问题，还以为自己是认错人。现在我宣布，魏宇、徐伟、张丽、邓丽丽，你们4个人被齐氏集团开除了，并且从今往后，齐氏集团下面所有公司都不得再录用你。活该，谁不知道齐总最讨厌爱慕虚荣、拜高踩低的人？就是，这种人离开齐氏也真是好。我看他们以后谁还敢用他们工作？江厂他们是待不下去了，只能去别处看看了。都是你，我们工作都没有了，我跟你拼了！魏宇，你给我去死吧！都是你这个女人，陪我保安，把这个人给我拉出去，别在这扰乱秩序。总算补上了之前没能给你颁奖的遗憾。我现在才知道，很多人因为那个颁奖会误会你，对不起，是我的错。你不用自责，我没有放在心上。我当时怎么能给你那么大的难堪呢？现在想想，都很难过。好啦，这些都已经过去了，就不要再自责了。而且，你不是都已经公开我的身份了吗？谢谢你原谅我。我也谢谢你原谅我当年对你的隐瞒。这些年，你一个人在国外受苦了。我受的那些苦，跟你比都不算什么。你一个人又要面对讨债的债主，又要照顾奶奶，又要承担奶奶的医疗费，真的不知道你这5年是怎么过来的。谁说我是一个人了？我还有哥哥跟我一起分担呢。倒是你一个人流落在异国他乡，又要上学，又要赚学费，甚至都学会喝酒。你怎么还记得这件事呢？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我已经抗敏了。你要不是喝太多的话，怎么会抗敏呢？好，好，好，反正现在呢，也没有人敢灌我酒了。以后我答应你，以后不喝了，好不好？这可是你说的，以后我监督你，谁也不能再灌你酒了。都听你的。倒是你这个性格不争不抢，那你之前有没有发生过像现在这样霸占你劳动成果的事儿？没有，这是我第一次遇到。我刚遇到就被你给解决了，果然还是有靠山好。不要再笑了，正经的，有没有？哎呀，我说了没有了。好了，我们不要在这里逼惨了。喂，我老婆的亲生父母找到了。你的亲生父母找到了，我们明天要不要去看一下他们？明天？刚收购了一个分公司，没开年会，明天早上我要去看一下，视察一下。视察完之后，跟你一起去，好不好？
这一切来得太突然了，我还没有准备好。别担心，等我忙完了，我陪一块儿去。喂，齐轩，你不是把我父母的地址发我了吗？我看了下，离你发我的写字楼挺近的。现在是下班高峰期，有点堵车，我现在过去找你，我们一起骑车过去怎么样？好，等会儿见。齐总，您对我们 S 公司的工作还满意吗？您这边是要我送您回总部吗？如果下个季度业绩还是这样的话，那你就可以收拾东西走人了。分管公司领导的位置可以让别人来当。齐总，我还有事儿，帮我把车开回去。哎，好嘞。喂，宝贝，我新提了一辆车，带你兜兜风。怎么了，宝贝儿？这都溜达一圈了，到你家门口了也不见你开心起来，是对我新车不满意吗？你知道什么？哎呀，我爸的亲生女儿找到了，这不就是回来给我争家产吗？你爸妈的亲生女儿？对呀，我也才知道，我还有个同父异母的姐姐，她这个时候找上门来，要我说，肯定是看我们周家有钱才来认亲的。你是独生子，掌管着整个齐氏，没有人跟你争家产，你是不会有这种烦恼的。让你爸妈怎么说？我爸妈当然心里有我了，但万一那个女人回来，会哄我爸妈开心的。我好不容易冒充齐总搭上周晴，指望跟他结婚得到周家财产的，可不能让一个中途冒出来的女人给毁了。放心吧，宝贝儿，我一定不会让那个女人夺走属于你的一切，你才是周家唯一的千金。宝宝，你真好。晴儿，你这干什么的？这是，过来，来！这一直看着你左一趟右一趟的，又是皮箱又是衣服，你是干什么呢？给爸爸说说。爸，姐姐不是要回来了吗？我这一切本来都是姐姐的，我心里很愧疚，所以我想把卧室让给她。哎呀，你也是爸爸的女儿，有什么好愧疚的？那姐姐回来，爸爸会不会偏心姐姐？你们俩都是爸爸的女儿，我不会偏心的。是啊，你不用担心这个，你啊，永远都是我们最宝贝的女儿。你才是我的亲生女儿，妈妈不会让洛元威来抢你的东西。爸妈，我爱你们。陆元威，你是回来了又怎样？我才是爸妈最疼爱的好女儿。好久没跟你一起骑车了，感觉像是回到了大学的时候。是啊，真的怀念咱们大学的时候骑车子逛图书馆的日子。我还记得有一回咱俩一起骑车，你撞到路边护栏上了。那还不是为了躲路边的小猫吗？我的车技可没那么差。那我也躲了，我怎么就没撞上？那是我让着你呢。齐总，你就承认自己技不如人吧。好，你太厉害了。喂，东城的项目出现了问题。好，知道。你要是有事，你就先去忙吧。不行，今天是你见亲生父母的日子，我不能走。哎呀，没事儿的，我一个人去可以的。你就等回头正式见面吧。现在你去，那多喧宾夺主呀。刚刚也跟你说了你亲生父母的基本情况。你的亲生母亲在你救出不久后就去世了，你的亲生父亲重新娶了妻子，领养了女儿。周家也是有些资产，恐怕规矩多。还有你那个后妈跟你的妹妹周晴，不知道会不会为难你。好啦，那周家再厉害，不还是没有你厉害吗？我要是被欺负了，我还有你撑腰呢。你有事儿你就先去忙吧。那不是想回周家的陆元威吗？怎么还骑个单车呀？果然是从乡下来。
你认识我吗？你是周晴？你认得我呀？哎，刚刚那个跟你骑单车的人是谁啊？是我老公。你嫁了一个骑单车的穷男人啊？骑单车怎么了？路上骑车的人不到处都是吗？还骑单车怎么了？我们周家是什么身份？我长这么大还没跟你这么穷的人打过交道，连个车都没有，就你这种底层人物，还想进我们周家的门啊？站住！你凭什么拦我？我们周家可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像你这种人住的地方，怕不是又脏又乱吧？你要是带了一身细菌回来怎么办？王妈，好好给姐姐消消毒，免得带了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周晴，你是故意的吧？哎，你可别胡说，我只是怕你带着细菌进门，传染给爸妈，什么病就不好了。我是他们的亲生女儿，你现在是什么意思？我没什么意思啊，我就是想告诉你，我周晴才是周家真正的千金，而你不过是个上不得台面的破野丫头，跟爸妈毫无感情。就算你回来了又怎样？一辈子也别想越过我去！啊！你疯了！小姐，你没事吧？给我等着！爸，好孩子啊，这么多年让你流落在外，真是辛苦你了。不过好在呀，我们全家算是团圆了。是，回来了，以后就搬到家里住吧。妈，哎呦，怎么弄成这样了？刚刚姐姐回来，我好心帮她清理一下，然后她误会了，拿消毒液喷我。这晴儿也是好心，你怎么能这样对她呢？怎么回事？姐妹之间不就应该互帮互助？她好心帮我清理，我也好心帮她清理。你这是强词夺理！一看收养你的那个家庭也不是什么大家大户啊，一点家教都没有，刚见面就这么捉弄你妹妹。袁薇啊，你既然回周家来住，那就应该把你身上的坏习惯改改。果然，即便是血亲，20多年不在一起，也跟陌生人没有区别。我不住周家，我结婚了。你结婚了？他是干什么的？他家什么背景？爸，姐姐可嫁了一个没有车的老公，而且一看就是个穷人，连车都没有。难怪进来一股子没臭味，连车都没有，那得住什么样的地方呀？我们只是觉得骑单车过来方便而已。那归根结底还是没车嘛。哦，妈，你看我都拍下来了。不管怎么说，你是我们周家的闺女，你怎么能嫁给一个穷小子？你怎么丢了周家的脸？我老公靠自己的本事挣钱，有什么丢脸？你现在是周家的女儿，你要顾及周家的脸面，马上和他离婚。爸爸再给你找一个门当户对的。不用了，我老公很好，不管他是什么出身，我都不介意。你看看，我就说他是烂泥扶不上墙。哎，晴儿，怎么了？身体不舒服吗？妈，我把他齐总的孩子，就是 S 公司那个齐总。哎呦，我女儿可真是有本事。如果能嫁给齐总，那咱们老周家就鱼跃龙门了。这才是老周家的闺女，多给老周家长脸。好巧，这个 S 公司的跟齐轩一个姓。哎，姐姐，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你难道不知道齐总是什么身份吗？没有，我只是……你干嘛学我？你难道也怀孕了？该不会是那个穷小子的吧？怎么可能？我还在生理期，应该是中午吃多了。我已经结婚了，怀孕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哎呦，姐姐，你和那个穷小子的孩子，这要是给别人知道了，还不给我们周家笑掉大牙呀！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啊，马上打掉这个孩子，马上离婚。不管我怀没怀孕，我都不可能听你们的。
你是不是要气死我？哎，这要是让别人知道我们家出了个上不得台面的孙子，那不沦为整个江城笑柄啊！周晴她未婚先孕，才是给周家丢人吧？哎，姐姐，我肚子里怀的可是齐总的孩子，哪是你肚子里那个穷小子的种能比的？这个齐总呢，他是什么身份？那想给齐总生孩子的女孩多了，可以说能从咱们的江城排到法国的巴黎。这种好事落到你妹妹头上，那是祖宗修的福。你怎么能把自己的女儿当成是个有钱人生育的工具？你说的这是什么话？本来我认为你是我的亲闺女，你要回来就回来，没想到是你接二连三的做出了一些让咱们周家颜面扫地的事情。我一说你，太让我失望了你。看来周家是不欢迎了。站住！说来就来，说走就走，还有没有规矩？你们不是觉得我给周家丢人吗？那我走还不行吗？你住！哎呀，别呀，你爸爸不是这个意思。袁维刚回来，他不懂得规矩，我们慢慢教他就是。哎，你别这么凶他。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拿掉这个孩子，跟那个穷小子离婚，老周家还给你留口饭吃。你站住！你走了就再也别回来了。我自己有家，不需要这种势利无情的家庭。你看到没有？不是自个儿亲手带大的就是不行。你把他找回来气我干什么呀？这是。呀，爸，别生气了，这不是还有我呢吗？我一定会孝顺你的。这你给齐总说了吗？哎呀，我这不也是才刚知道吗？迫不及待回来告诉你们了。赶紧告诉他，趁此机会嫁给齐总，这千载难逢的机会一定要牢牢把握在手里。对，虽然我们周氏也算是有头有脸，但到底是比不上齐氏。周家的未来就在你肚子里这个孩子身上了。哎呀妈，我知道了。今年公司上半年收入20个亿，我希望咱们下半年超过20个亿啊！然后呢，我们到时候各个部门一起努力，齐总，好吧？夫人来了，但是好像不太高兴的样子。今天的会先开到这儿，大家去忙吧。猜猜我是谁？哎呀，你好幼稚啊！怎么了？回家不开心啊？我只是很失望，没想到我心心念念的父母，居然是这样嫌贫爱富，白搞彩电。怎么回事啊？事情就是这样。没事儿，这样的家不要你爸，我是你的以后。齐轩，我不想在 LK 待了。虽然把那几个员工都开除了，但是公司的其他员工看到我都束手束脚的，搞得我上班都不自在。LK 公司的发展确实没有想象中要好。既然你不想在这儿待的话，那我再重新买一个新公司给你，正好你也可以学习一下如何管理公司。我可以吗？你什么时候对自己没有信心了？放心吧，我相信你，肯定可以的。就算有什么不懂的，你可以回家来问我。也是，我老公现在可是齐氏集团的总裁，管理这么一个小公司对你来说不就是小菜一碟？那我也要努力追上你的脚步。那我等你来追我。这在公司呢，注意影响。没事儿，没有我的允许，没人敢进来。齐总，建筑公司的何总到了，在会议室等您。知道了，马上过来。好了好了，你赶紧去吧，别让人家久等了。那你在这儿等我，这次可能去很久。
我好久没有休假了，我想一个人去逛逛商场。你一个人逛街，要不等我忙完了，我来陪你一起。不用，你不是说这次会开很久吗？谁知道你现在想？那你记得刷我的副卡。我就是随便逛逛，又不是去买别墅。好了，不跟你说了，你先走了。等你逛完了，我让司机去接你。不用了，我自己坐地铁回家还快呢。哎，等一下。这次我真的走。早点回来，我来带你。知道了。跟这么久，还没给齐轩买过东西，不然给他买件衬衫吧。呀，这不是我那土包子姐姐吗？你怎么在这儿？哎，你该不会没看这家店的牌子随便进的吧？我可告诉你，这是全球顶级奢侈品，像你这样的土包子可消费不起。赶紧走吧，别在这丢人了。你好，这件衬衫多少钱？这件衬衫5万块，工资卡上的钱够买这件衬衣了。5万块，陆原薇，这你1年的工资都买不起吧？我买不买得起跟你有什么关系啊？你好，帮我把这件衬衫包起来。好的，您是刷卡还是现金？刷卡。慢着，这衣服我要。周晴，你没事吧？这件衣服是我先要的。那又怎样？你付钱了吗？刷我的卡，这衣服我要了。周晴，你讲不讲道理？你买了给谁穿啊？你就说买给狗穿，我也不让你买。你嘴巴放干净点。这件衣服我要了。陆原薇，你可不要在我跟前打肿脸充胖子，买不起就是买不起，别到时候刷卡都刷不出来。服务员，刷卡，我要了。小姐，这位小姐先来的。你知不知道我是谁？我未婚夫可是齐总。是哪个齐总啊？这偌大的江城，还有几个齐总？为什么 S 公司的齐总这么有名吗？至于让周晴这么嚣张？可是客人，我们还是要讲究个先来后到吧。你好，这衣服5万是吧？给我拿件10万的衣服，我就不信我买件衣服我还买不了。周晴，你没必要为了跟我置气，故意买你不要的东西吧？谁说我不要了？您好，这是您的10万块钱衣服。刷卡，让这个土包子看看什么叫有钱。你好，卡上余额不足，只有2000块。什么？这可是齐总给我的卡，怎么会没有钱？麻烦帮我结一下我的衣服。你好，您一共消费5万元，这是您的衣服，请您收好。陆原薇，你是不是偷我卡了？脑子有病就去治，你就继续在这买你10万块衣服吧。我先走了。怎么会这样？这卡里明明有钱的呀！切，什么未婚夫齐总啊，装的吧？齐大总裁，你给我的卡里为什么只有2000块？你知道我刚有多丢人吗？啊哈哈哈！哎，别生气了，宝贝，这不是最近买了个公司嘛？这个集团账目流动资金有点紧张，所以就只能动用这张卡了。你别生气了，宝贝。你是说你刚买了公司？对呀，盛源集团最近势头很猛的。盛源？哎，是那个珠宝排名前3的盛源？当然，宝贝，我把这个盛源公司送给你，怎么样？真的假的？送给我？那当然，没有哪个女孩子可以拒绝布灵布灵的珠宝啊。哎呀，亲爱的，你真好。怎么样，不生气了吧？我哪有生气嘛？你也是，这么大的事儿不跟我说，那我看卡里只有2000块，我还以为怎么了呢？这不是想给你个惊喜吗？开不开心？你就会逗我。哎，你买公司花了多少钱？不多，也就10个亿。哎，要不是最近这个公司项目有点多，账上的资金呢被占用了一大部分呢，我都不会动用这张卡。哎呀，那你下回可不能这么突然了。虽然是个惊喜，但卡里刷不出钱，真的很丢脸的喂。好了好了，不会再有下次了。等这个资金回笼，我把钱打到你的账上，怎么样？喂。
好，我知道了。宝宝，我得走了，公司有要紧的事儿。你不是要去开会吗？别送来。拜拜。哎，好的，宝贝，慢点啊。幸好给忽悠走了。等娶到你，拿到周家财产，谁还容忍你这个暴脾气？哎，喂，是？真不用我送你上学？你怎么跟爸爸第一次送女儿上学一样？我只是怕你不适应。放心，我可是公司老板，我有什么好不适应的？行啦，赶紧走吧，一会儿不是还有个会吗？好吧，有什么事儿给我打电话。知道了。周晴，你怎么在这儿？哟，还真是冤家路窄，怎么在哪儿都能遇到？这话应该我说才对吧？不过今天听你说话倒是顺畅多了，不继续装你的白莲花了。我可警告你，少在我背后干那些见不得人的勾当。你什么意思啊？我什么意思你自己心里清楚。看你这样子走过来的吧，看看我的排场，你什么档次跟我比？这儿，你凭什么拦我？哼，果然是个没有规矩教养的人，见到公司老板都不打招呼的。老板？你说你是公司老板？好像是听说我们公司换了新的老板。没想到这老板还是个大美女呢。没错，我就是你们公司的新老板。老板好，你不也是这里的员工吗？还不打招呼？这家公司的老板不是我吗？周晴，你说话注意点，这里的人很多，你要是再打脸的话，你这丢人可就真的丢大。哼，齐总亲口告诉我要把这里买下来送给我，难道还能有假？齐总？难道是那个齐总？难怪啊！我就说今天这老板比之前的那位档次高了那么多，原来啊是齐总在后边撑腰呢。没错，我们这公司的背景啊，可是齐总，不是什么不三不四的野丫头，收破烂的阿猫阿狗可以进的。左云卫，我说的野丫头就是你，你最好有点自知之明。像这种高端珠宝设计公司，其实你这样的乡下土包子可以进的。啊，我看他长得蛮好看的，也蛮会穿搭的，原来是个土包子呀！我可听说啊，这土包子都不爱干净，搞不好身上还有什么传染病。听到了吗？像你这样的人啊，不配进这个公司。谁规定来公司上班还要看出身啊？我是这里的老板，我说的话就是规矩。像你这样的野丫头啊，就该老老实实的跟你那个穷酸老公待在垃圾站过日子，将来生个孩子也好有一个适合他身份的好环境啊！你居然敢打我！我本来不屑理你，可是你羞辱我老公，你嫁的本来就是个穷男人，果然粗鄙的人干出的事儿都是粗鄙的，满口污言秽语。我看你这种人才应该扔到垃圾站去丢掉吧。你们愣着干什么？你们老板被这种人打了，还不把他给我抓住！干什么呢？干什么呢？都不好好上班，在这吵什么呢？啊！我是这家公司的总监，你们俩是干什么的？总监，刚刚好，我是这家公司的新老板周晴。周晴，就是齐南给我打电话，让我假装公司转到他女朋友名下的那个周晴。哦，原来是周总啊！哎呀，齐总也跟我说过了，那您过来也不提前打个招呼，我好派人去接您呀。没事儿，现在知道也不晚。你把这个人给我赶出去。保安，把这个人给我赶出去。等一下，他说他是你们公司的老板，难道你们就真的相信？亲口答应要把这家公司买下来送给我，难道还能有假？就是，
难道我们不信他，还会信你个野丫头不成？哎，你赶紧给我们周总道歉。就是。行啊，既然你们都认定周晴是你们的新老板，那就请这位周老板拿出公司的营业执照、公章和发票章。周小姐是不是我们公司老板？难道我还不清楚？还需要你教我？听到没？石总监都承认了。再说，这公司是齐总买的，东西肯定在他那儿。身为公司的老板，你没有这些印章，怎么行使公司的权利？还是说你根本就是假的？那些东西都需要变更，肯定没办法一下就弄好。一会儿在什么齐总那儿，一会儿又还没变更完。我看你是根本就没有吧？对呀，没有公章，那签合同怎么办？是啊，还有报销啊、开发票啊，都办不了啊。对呀，你们在质疑什么？我是齐总的未婚妻，这是不争的事实。不就是印章吗？齐总待会儿就会过来送给我。你说的是这个吧？啊，你怎么会有这个？这些东西怎么会在你这儿？因为我才是公司的新老板。要是这么说的话，我们的新老板是他。坏了，我刚刚才说了他坏话，他会不会一会儿对我秋后算账啊？怎么可能？你不过是个上不得台面的野丫头，你怎么可能是这家公司老板？证据都摆在这儿，你还有什么不信？这真的是新来的老板？你这个女人就会骗人，这些东西肯定都是假冒的。我没事伪造一家公司的营业执照和印章干什么？对不起，老板，刚才是我认错人了，实在不好意思，老板，你别责怪我。石总监，你有没有搞错？我才是老板。周小姐，对不起，刚才确实是认错人了，早知道就不答应齐南了，害我在未来老板面前丢人。好哈，我知道了，你就是嫉妒周家要我不要你，所以联合石经理来整我，是不是？周家算什么？放屁！你本能摆脱穷困潦倒的日子，结果没能回到周家，现在想要报复，哼！不过这次你可玩脱了，伪造公司印章可是犯罪，我要是打电话给市场监管，就死定了。可惜啊，我的东西都是真的。好，你想死，那我让你死个明白。哎，周小姐，不用搞这么大吧？不用什么，罗远卫。若是你能把这些假章假证给我拿走，再给我道歉，我可以当做什么事儿都没发生过。但如果监管的人真的来了，可不是单纯道歉就能解决事情。我的东西都是真的，倒是你，等监管的人来了，恐怕被抓进去的是你吧。周小姐，我是为你好，真别打这个电话。少给我演戏了！果然是乡下野丫头，没见过世面，至今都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好，我让你死个明白。喂，是你们打的电话吗？是，这个人伪造我们公司的资质，快把他给我抓起来！我的资质都是真的。傅有为，你还在演什么？你这个低贱的身份，怎么可能有真的公司资质？不用争了，我验一下就行了。等他查验完了，你想再跑可没机会了。我查验过了，这营业执照是真的，那么其他的也不需要查了。什么？怎么可能？啊，那要是这么说的话，我们的新老板便是他了。你是不是搞错了？你再查一下。我可是在内部系统里面查的，绝对错不了。周晴啊，你可真是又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你不过是个收破烂的，你怎么可能是这家公司老板？这个肯定是你偷的，快把他抓走！周晴，你胡编乱造还真是有一套啊！你看清楚了，这营业执照上面的法人是谁？真的是你？怎么可能？我都说了我为你好，别让你打电话，你非要打。现在人证和物证都有，你们还有什么好质疑的？骆总，刚刚实在是不好意思，请你原谅。骆总，真对不起啊，您大人不计我小人过。都是一场误会，我不会和你们计较的。谢谢骆总，谢谢骆总。周晴，你还有什么好说的？不可能，齐总明明答应过我，亲口告诉我会把这里买下来送给我，怎么会这样？你要是还不死心的话，可以打电话给你的齐总确认一下。哦，对，我记得还有一个手续卡在那儿没过了，你打电话问问。
等我把事情弄清楚，我要你好看。喂，亲爱的，你不是说把盛源买下来送给我吗？怎么老板是别人啊？你去盛源了？你怎么没跟我说一声？你这是给我添乱，我这边手续还卡着呢。喂，怎么样？你的齐总怎么给你答复？陆远薇，这次算你厉害，咱们走着瞧。你想这么一走了之，可没那么容易。你还想怎么样？你冒充我，并且侮辱，还在我们公司寻衅滋事。身为公司老板，我有权对你提起诉讼。请问我是有这个权利吧？如果事实清楚，可以提起诉讼。老板，不至于吧？万一把周晴给告了，那我收齐南钱帮他演戏这事儿，不就暴露了吗？陆远薇，我错了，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我早就已经跟你说过了，我不想再跟你们周家有任何瓜葛，是你自己一直非要跟我过不去。这次就当做是给你一个教训，先把他带走。老板，我看周小姐也知道错了，要不然这次您就饶她吧。陆远薇，姐，我真的错了，咱们也算半个姐妹啊，是不是？你霸占着我的身份，在周家好吃好喝了这么多年，竟然还有脸说是我的姐妹，真是不知羞耻。姐，我这也怀着孕呢，就行好，放过我吧。你还好意思说你有孕在身？你这样子配做一个母亲？陆远薇，姐，我错了，我知错，我绝对改，我以后再也不找你麻烦了。我真的不想去那种地方。看在孩子的份上，这次就先放我。你走吧。这件事情到此为止，今后谁要是还敢再多嘴，我绝对严惩不贷。是，老板。回来了。累死了。怎么了？这么累？我现在才知道，当老板是那么的不容易。经过这一天，我是由衷的佩服你。佩服我？就这么一家小公司，我都这么累，没想到你竟然可以把那么大骑士集团经营的风生水起，实在是佩服。难道你是今天才佩服我的吗？以前就有那么一点，那现在呢？现在就再多那么一点点。不行，要再多一点点。不能再给了，多了怕你骄傲。给不给嘛？给不给？给不给？齐总，给不给？我走错了。怎么了？齐总，这个人的资料我全部查过了。齐总，要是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走了。这是谁啊？有个大瓜，你吃不吃？什么？说来听听。呀，等我嫁给齐总，咱慢慢比。哎，小晴，我可算是找到你了。韩飞，你怎么会在这？自从他们分手之后，我时时刻刻都在想着你。咱们和好吧？跟你已经没关系了。你这孩子都是我的，怎么能是跟我没关系呢？那孩子关你什么事儿？齐总，说什么呢？孩子跟你有什么关系？还跟我装是吧？我算过时间了，你这孩子就是我。我知道你是想借着齐总上位，所以才把我劝了。但是我告诉你，没那么容易。你想怎么样？10个亿，我立马消失。10个亿？我哪来那么多钱？你是没那么多钱，可是齐总有钱呢。等你做了齐夫人，这点小钱应该不算什么吧？那如果我把这件事情跟齐总一说，这孩子没是他，那你猜猜那后果会是怎么样？行，等我嫁给齐总之后，我再把钱给你。所以说，周晴的孩子不是他未婚夫的。你之前不是跟我说他未婚夫是 S 集团公司的吗？我派人查了一下，
跟他交往的是 S 公司里面的七男，他们交往的时间跟周晴怀孕的时间有点对不上，所以说那个人说的可能是真的。想不到周晴为了攀高枝，居然连这种事情都做得出来。他可不是什么高枝，这个公司是骑士刚刚说过的一个分公司，这个奇男只是一个总监，别说10亿，连100万都没有。这么说，他是你的手下，奇男。那你去分公司视察的时候，大家都叫齐总，那场面想想就很奇怪。是有点，不过他这个齐跟我可不是一个齐，他这个齐是整齐的齐。哦，是那个齐。那你要不要告诉他？我对手下的私生活向来就不管，不过这个周晴如果敢欺负你，那我可就要管一管了。不过我们现在空口无凭，找他也不会承认，所以说我们要先找到那个男人。好，听你安排。宝贝儿，你怎么来了？我们这么久没见，我当然是想你了。哎呦，宝贝儿啊，最近工作太忙了，都没有时间见我的宝贝儿了。要不是那个齐总给我下了任务，我哪用得着这么累？你还说把生源买下来送给我，结果我去了，人家根本不认我。啊，这个我也没想到，这个手续搞到一半就被卡掉了。那公司买不了，你从我卡上划走的钱什么时候还给我？什么划走的钱？哎，就是你给我那张卡呀。我之前买衣服刷卡的时候上面就有2000块，你不是说买新公司从那张卡上划钱了吗？啊，那张卡呀。啊，宝贝儿，钱的事儿呢不能着急。这个手续办到一半被卡住了，钱肯定是回不来的呀。啊，那有多久啊？那个不好说，可能10天半个月，可能1年半载的。1年半载？不是，那钱你转出去的时候那么快，怎么拿回来要这么久？做生意嘛，出花钱容易，收钱难，慢慢等呗。本来想先给一部分钱稳住韩非，现在看来行不通，得抓紧时间结婚，拿到骑士财产才行。亲爱的，我们什么时候办婚礼啊？婚礼？对呀，你什么时候宣布我是骑士集团的总裁夫人？婚礼嘛，不着急。不着急，不着急，钱拿回来不着急，办婚礼也不着急。我看你根本就是不爱我，不想跟我结婚。宝贝儿，我爱不爱你，你不清楚吗？那我刚提了新车第1天，我就想着带你出去兜风，那我能不爱你吗？那你爱我，为什么不跟我结婚？我是骑士集团总裁，我的婚礼是说办就办的吗？那你想想，我办一场婚礼，光宾客就要邀请多少人？这个人员名单光确认就至少要1个星期，那还有场地吧、厨师团队啊、布置啊、演奏乐队啊等等。那现在都年末了，哪有时间考虑这个呀？那就让我一直等着，这到时候孩子都出生了，我这个当妈的还是未婚。那你就先把孩子生了嘛，到时候身材恢复了再办。你说现在做这个筹备这个事情也来不及了呀。那你起码给我办个宴会吧，给大家公开我的身份，然后把证领了。婚礼的事儿可以往后放。办宴会？怎么，你不会连宴会都不愿意给我办吧？啊，不，办。我要风风光光的大办，我要让所有人知道，我是骑士集团总裁的女人。好，都听你的。我还要让那个土包子也来，我要让他看看，他一辈子也享受不到我的荣华富贵。好，那我就先把你娶了再说。喂，周晴，你打错了吧？你怎么会给我打电话？没错啊，我找的就是你。我要订婚了，虽然你流落在外，被养的土包子一个，但你好歹是我的姐姐啊！看在爸妈的份上，赏你一张邀请函，你可别忘了。你要订婚了？跟谁啊？那个齐总？知道就好。这周6，城东上林苑，你要来哦。让你这个土包子见识见识，你这一辈子都不可能拥有的破天富贵是什么样的。谁打来的？周晴。他怎么会给你打电话？
他说他要订婚了，让我周六去吃饭，在什么城东少林院。上林苑，那可不便宜啊！看来这个奇楠真下血本了。去吗？那肯定去啊！你不是没事吗？正好去看一下他们到底耍什么花样。之前他一直在跟我炫耀那个什么齐总，说他是一个很厉害的人物。但你不是说他只是分公司的一个总监吗？业务能力还不怎么样的那种。你的意思是，齐楠也在骗他？他们说要给那个齐总生孩子的人从江城排到了巴黎，我总觉得有点不对劲。那就更得去看看了，看看他们到底耍什么花样，省得以后啊，他再整什么幺蛾子出来。微微，你怎么也在这儿？爸，是我让姐姐来的。这可是齐总跟你的订婚重要日子，你叫他来干什么？妈，我跟姐姐之前是有些误会，也让二位有些不愉快。借此机会，让我们一家四口一起，希望能把误会解除。看看，还是我们晴儿懂事，还有你，多向你妹妹学习。走。我要是向他学习的话，你们周家还不翻了天？亲爱的，哎，宝贝，你来啦！哦，这二位就是伯父跟伯母吧？我闺女经常提你，今天终于见着了。是呀，今天见到齐总啊，才发现齐总真是一表人才啊！是，伯父伯母，你们二位客气了啊！要客气什么呀？齐总年纪轻轻就白手起家，做出这么大的家业，能看上我们晴儿啊，是他的福分。伯父伯母，你们过誉了。这位就是晴儿的姐姐吧？亲爱的，忘了给你介绍了，这位啊是我的姐姐，刚找回来的。从小在外面长大，所以他可能不太懂我们这些人的规矩。要是犯了什么错，你可别怪他。你好，我叫骆云薇。你好。不好意思，我来了。骆云薇，我只邀请了你，又没让你叫他，你把他带过来干什么？这种乡下土包子，怎么能来参加我的订婚宴？周晴，你说话注意点。看来今天这个订婚宴是不欢迎我来了，是吗？这位齐总，你知道齐总是干什么的吗？齐总可是……哎呀，欢迎欢迎！只要把他们隔开，就不会露馅了。怎么不欢迎呢？那个来者都是客嘛，更何况是晴儿姐姐带来的朋友嘛。这样，我给您二位先安排一个包间。来来来，干嘛要单独给他们开包厢啊？宝贝，你就算再有钱，也不能把钱花在这种人身上呀。他又不是我邀来的，把他赶出去不就好了？既然你不欢迎我老公，那我也没必要在这儿待了。哎，别啊！今天是我跟晴儿这个订婚的大喜日子，哪有把客人赶出去的道理嘛？这样，我呢给二位再安排一个，不必另外安排了，大家坐一起吧。齐总，可以吗？可以，可以，当然可以。可是你闭嘴！你凶我！我怀着孕呢，你凶我干什么？我告诉你啊，周晴，别给我蹬鼻子上脸！齐总，你怎么能这样对晴儿呢？她还怀着孕呢。怀孕？哦，对了，我听微微说，她的妹妹已经怀孕4个月了。你在胡说八道什么？明明是3个月。齐总，就你这样被人利用还不知道，真不知道你是怎么管理公司的，简直可笑。骆云薇，齐总怎么管理公司，还轮不着你来教吧？你什么意思？你自己问问周琴，这个孩子哪儿来的？难道说这个孩子不是我的？亲爱的，你忘了这个孩子是我俩在一起怀上的呀。这是你的产检报告，上面写着你的怀孕日期。我想问问齐总，你是哪天跟他在一起的？贱人！你口口声声说孩子是跟我在一起才怀的，结果你怀孕的时间比我们认识时间整整早了1个月，你怎么解释？晴儿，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说这孩子不是齐总的吗？亲爱的，孕期也是会有误差的吗？
这孩子当然是你的了。一个月都不差，你当我是傻吗？我原以为你是富家千金小姐，身世清白，原来一直你都在给我戴绿帽子啊！你怎么把这人也带回来？反正闲着也是闲着。周琴，看这个人是谁？我不认识。哎，你居然敢说不认识我？咱俩缠缠绵绵这么长时间，你就这么把我给甩了？还现在有脸说不认识我？我来介绍一下，这位就是周晴上学时的男朋友，叫做韩飞，也就是孩子的亲生父亲。不是的，我根本不认识他，他们在诬陷我。你还有什么好说的？亲爱的，我发誓，这个孩子绝对是你的。为了周氏的家产，我暂且忍下这个耻辱。如果说你把孩子打掉，我还可以再给你一次机会。齐总，这个孩子真的是你的，我没有背叛你。我看你们谁敢打掉我的孩子！你给我闭嘴！这孩子关你什么事儿？你这孩子他就是我了，4个月前咱们就是在一起的。我再问你最后一次，这个孩子你打还是不打？打，我打，我肯定打，我明天就去打。不行，周晴，你之前是怎么跟我说的？来人，把这个胡言乱语的人给我赶出去！我看谁敢！好啊你，当年就是你让在医院当护士的我妈帮你把周家的亲生女儿偷出来遗弃，你现在还要来赶我？你可真是够心狠手辣的！你说什么？你是说我是被护士偷走遗弃的？你少在这血口喷人！我根本就不认识你！来人，快把这个人赶出去！老实交代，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他要支持你妈把周家的亲生女儿给偷出去？你是什么人？你在这管我们的家事，跟你有什么关系？跟我有关系！闭嘴！到底怎么回事？说！爸，你怎么这么跟妈说话呢？就算骆云威是被偷出去遗弃的，他又不是什么好人。你也闭嘴！说！你还不知道呢吧？这当年未婚先孕的李桂英就住在你老婆隔壁的产房。哎呀，早就看上你们周家的财产了，所以就伙同护士将您的亲生女儿偷了出来，扔在了外面。什么？他看中周家的钱，为什么把我偷走扔掉？你闭嘴！你闭嘴！我不认识你，我没说过假的事。闭嘴！让他说完。当时啊，偷听到了医生说话，知道你母亲生下你之后身体不行，活不了几天。要是不把你扔出去，他怎么带着他的亲生女儿嫁到周家呀？你什么意思？我明明是我爸妈领养的。领养的？你是你妈寄养到乡下的。这当时啊，他和周家树结婚不久，就把你接了回来。哎呀，你才是你妈的亲闺女，你才是那个乡下来的土包子。不可能，妈，这不是真的。你真的是把我寄养在乡下吗？你把我的亲生女儿给我扔了，把你的女儿让我当亲女儿养，你这个恶毒的女人！我他妈杀了你！滚一边去！我没一个女儿！你给我记住，你们俩都别想得到我们周家1分钱的家产！齐总，你劝劝我吧。你好意思让我劝？你给我戴绿帽子的事情，本来我都已经想忍下来了，现在连千金的身份都丢了，你好意思吗？你有脸吗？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就是明面上的意思，我不要你了，别爱我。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我怀着你的孩子呢，你难道要让骑士集团的继承人流落在外吗？骑士集团的继承？你胡说八道什么？你肚子里怀的谁的婴儿都不知道，赶紧给我滚！齐总，你可不能不认晴儿肚子里的孩子呀！二位，今天这个饭局就没有办法继续了。这样吧，改天我请客，给二位赔罪。你二位先走吧。不急，我倒要看看什么是骑士集团的继承人流落在外。是啊，这江城还有第2个骑士集团吗？我怎么不知道啊？是整齐的齐吗？当然没有第2个，就是你们知道的骑士集团。我们晴儿肚子里怀的
就是齐氏集团的继承人。你干什么？你给我闭嘴！没事儿，齐总只是心情不太好。你无论如何也要让齐总认下肚子里的孩子。二位，你们先请回吧，一会儿天黑了该堵车了，就不好走了。齐轩，这齐氏集团是要换总裁了吗？我们连孩子都没有，哪来的什么继承人？我也想知道这是怎么回事。齐南，你到底什么时候代替我成为齐氏集团的总裁了？什么？你说什么？他代替你？哎呀，齐总，这个都是误会，因为我正好也姓齐，他们就叫我齐总了。什么意思？什么叫你代替他？你不是齐氏集团的总裁吗？我当然是齐氏的。那他那句话什么意思？我真是没想到啊，没想到，周晴，你想怀着我的手嫁入豪门，没想到竟然给骗了。你真是罪有应得，我呸！你给我住口！给我说清楚。跟你说清楚，你配知道清楚吗？你认清自己的身份，一个假千金也配什么解释清楚？赶紧给我滚！你跟他没什么好解释的，那你跟我呢？齐总，这件事呢，我之后再跟您解释，都是误会，真的都是误会，我绝对没有做过任何有损公司形象的事情。齐总，你是说我亲闺女嫁的才是齐氏集团的齐总？贱人！就是你污蔑我的女婿是个穷小子，让我这么长时间都不知道我姑娘嫁的才是真正齐氏集团的齐总，你有一句实话问句？你顶着我的名头在外面招摇撞骗了多久？齐总，我错了，我发誓我没有顶替您的名义在外面进行招摇撞骗。那周晴为什么会认为你是齐氏集团的总裁？借用了一下齐总的身份，但是我没有做过任何损害齐总名义的事情。冒充我的名义，还说没有做没有损害我的事情。齐总，您饶了我吧，我只是看中周家有几个钱，我才想到这个主意的。你的意思是，你通过冒用齐轩的身份跟周晴结婚，霸占周家的财产？谁知道这个周晴她就是一个假千金，分不到周家1分钱啊！不然的话，我根本就不敢冒充您的身份啊！你敢觊觎我们周家的财产，你个流氓！你看不上我，要不是你假冒齐氏集团总裁，你以为我看得上你吗？都是你！这么多年我拿你当亲闺女养，你一直在骗我，你和你妈都不是好东西，你们骗我，你们骗我，你还有你！别打了！看你们狗咬狗，真他娘痛快！齐轩，我们回家吧。我带你去最近新开的一家餐厅吃饭吧，这里交给沈娟来处理。好的，齐总。还有你们！别打妈妈！那个齐南冒用你的身份，一定得好好处理他。别担心，我刚刚跟沈娟发现西已经报警了。我们去哪个餐厅吃啊？刚刚处理了那么一大帮讨厌的人，我想吃点好的。放心吧，肯定好吃。那家店的餐后甜点你绝对喜欢。